高空掏物，犯法的，懂不懂？这是哪里？我他妈这就死了！等等！啊！我那可怜的儿啊，这一躺1天1夜，眼皮都不睁。接盆猪血都能吓昏，哪像咱老王家的种？要不是你杀猪被那畜生踹了一脚，我急着找大夫，又摔在山道上，他能早产，能这么风一吹就倒。王三牛，6岁，这具狮子的记忆全塞我脑子里了。娘，别喊了，我这不醒了吗？娘，三弟醒了，你听，他喊你呢。这头黑熊，原来是我二哥。三郎，脑袋还疼不？想吃啥，娘这就给你做。这眼神，跟我妈守夜时一个样。跟娘说，现在觉着咋样了？娘，好多了，就是没力气，头还有些沉。娘，三弟，吃饭了。这一碗够我前世吃3顿。玉米，这朝代就有了。这速度，连吃饭都展现出了碾压性的效率与力量感。单手一头猪。啊，30斤，他才4岁。起！全家力大如牛，这算什么世界？穿都穿了，偏偏投进一窝大力狂魔，就我一个废物点心。哥哥，吃。心里那点别扭劲儿散了点儿。虎妞也吃，哥哥跟你一块儿。这窝黑熊好像也没那么糟。我这副病秧子身板，在这儿到底靠啥活下去？睡不着，白天那一院子的怪力全在我脑子里转。当家的，王金宝，睡死了，跟你说话呢。大半夜的，又咋了？送三郎去镇上念书吧。念书？娘要送我念书？他风一吹就倒，念得动。就因为他不行啊，咱这跑土的，他哪样干得了？趁咱还有力气，供他念几年，认俩字，去镇上寻个账房，自个儿能养活自个儿就成。账房，这是他能想出来的最好的活路了。说得轻巧，先生的束胸呢，笔墨纸砭呢，哪样不花钱？老大那口子前些年三郎吃药掏空了家底，早坐不住了。二郎眼看说亲，聘礼还没影儿，我不能偏一个。手心手背都是肉，可三郎跟他们不一样啊。老大老二虎妞，哪个不壮得像牛犊？日子再难，他们有力气扛包下地，总饿不着。三郎呢？他咋办？都怪我，当年怀着他，急着找大夫，山道上跑太快，摔了一跤，他才早产漏下这一身病奔。我这当娘的欠他的呀。这股给病儿硬劈一条活路的狠劲儿，我妈当年也是这样。行了，别哭了，这事儿我再想想。二大爷，您走南闯北，外头到底啥样？念书考功名是不是可难了？嘿，这你可问对人了。咱大雍朝龙景帝坐龙椅，太平年景，念书那是青云路，难着呢。光镇上开蒙，1年束修就得2两银子。2两？我家杀头猪也才卖2、3两。这还不算完，
这才认字，往上考县市报名做保吃住，几十两，零零所组没个几十两下不来。咱清水村往上数3辈儿，连个秀才都没出过。几十两，这道天价的坎，我怎么迈过去？蒲公英，这不是杂草，是能卖钱的药。叫魂呐！野菜挑好没？娘，快来！好多蒲公英，好东西。啥蒲公英？不就几颗灰灰菜，能吃就行，管它啥英。不是灰灰菜，娘忘了，前年我嘴角起大牢泡，去镇上仁心堂，白胡子大夫开的就是这个，晒干泡水喝，喝了就好。这是药，能卖钱。娘动摇了，我这身子常跑仁心堂，热化他信，真换得来铜板，别是你病糊涂瞎想的吧？仁心堂那边，李家村的李二叔扛好几麻袋去卖，鼓鼓囊囊的，真能换钱。娘，咱把它晒干，下回赶集让二哥问问收不收。我认路，我还能偷问账房先生，人家收啥药材，哪样值钱，我全记下，回来告诉爹和娘。卖了钱，娘，您的簪子不是裂了缝吗？咱换根新的。给爹打2两好酒，再给虎妞狗娃买糖块，好不好嘛，娘？糖，妈给买糖。哎呦，我的心肝儿！我三郎长本事喽，懂事儿了，知道疼爹娘了。行，依你，这几颗啥樱都晒起来，下回赶集让你二哥带你去镇上问。娘最好了。当家的，跟你说个事儿，三郎下午在野菜堆里认出蒲公英，说那是药，能晒干卖钱。他还想下回赶集跟二郎去镇上药铺打探打探。野菜晒干能当药？小孩瞎想吧，没听药铺说过。想去就带去呗，让娃见见世面，省得窝屋里骨头长软。知道了。第一步成了，可几根草到底换不换得回真金白银？哟，这不是三牛吗？今儿不抓药，扛这么一麻袋草来做啥？王爷爷，这都是药，您瞧瞧收不收？蒲公英收拾得干净，叶子没碎，这大黄块头匀，没糊边，晒得也透。那药铺收吗？换旁人拎堆杂草来，老夫是不收的。药铺有固定的行商供货，可你这娃从小看到大，家里有实诚，就当照顾老主户收。记着，蒲公英最怕潮，晒干得拿干净袋子装，搁阴凉处，受了潮生了霉，一钱不值。记住了，王爷爷。小六子，带这位去后院过秤。蒲公英5文1斤，大黄10文，车前草3文，拢共720文。王爷爷太照顾我们了，给700就行，那20文孝敬您喝茶。你这小鬼头！下回主要送大黄和蒲公英，铺子用量大，有多少收多少，旁的别多采，怕积压。王爷爷，那边香喷喷的也是药吗？八角、桂皮、丁香，能入药也能炖肉，还有胡椒，番邦来的。早年价比黄金，开了海禁才降下来，如今富贵人家做菜才舍得用。前世卤肉方子的料全在这儿。草药看天吃饭，冬天封了山就断货，卤肉只要配方在手，1年4季都能做。不行，6岁娃突然发明个香料方子，太扎眼。等我进了学堂，就说书上翻着的古方，谁也挑不出错。哦，原来是炖肉的呀，闻着真香。一张藏在心里的卤肉方，正等着一个开口的由头。爹，卖了！三郎那草药卖了7000银子。真卖了7000，这一小块真是那堆草换的？仁心堂王大夫亲手捡的，他夸咱收拾的干净，药好。爹，王爷爷夸我晒得透，没糊边儿。好小子，我这小儿子有出息，比你俩哥强多了。聪明，有灵性，随谁呢？这是7000银子，加上爹这句话，
第一步成了。收摊儿回家，这事儿得关起门说。二牛，把门插严实。三郎卖草药，换回7000银子。我那猪草换的7000，老天爷，这快抵1头猪了。药是好东西，可这活计不能声张，咱悄悄干，一天弄一点，让村里眼红的知道了，财路就断。爹，明儿多收几头猪崽回来养，对外就说咱家猪多了，得多打猪草。我、他嫂子、二牛一起上山。平时闷葫芦一个，这脑子转的比谁都快。养猪掩护采药，绝了！行，老大这主意稳当，就这么办。三郎，你娘、你哥嫂还不认草药，趁天没黑，你教教他们。三郎，那蒲公英啥样？是不是锯齿边的？三弟，那烂草叶子真能换钱？三郎，之前的大黄画给我瞧瞧，长啥样？蒲公英叶子像爪子，边上锯齿，掰断留白浆。大黄叶子大厚，干上带小刺，根是黄的。娘大哥，先认准这2样，别的先别采。从今天起，这不再是我一个人的活。鸡还没叫二棍，快走，让人瞧见就完了。没人，都睡死了。仁心堂后门修货，一趟1两半，这条路走通了。这几天山跑的，我腿都不是我的了。累啥？一趟就1两半银子，你嫌多？不嫌不嫌，我这不是随口说说嘛，娘。爹让我先回，他跟王大夫又唠上了。二哥，今儿又是1两半，1两半，稳稳的。这一夏天下来，得多少？娘，别算了，算出来夜里睡不着。蒲公英越采越小，越采越远，这药快薅秃了。这拢共多少了？今儿我绕远采药，走出去5、6里地。咋了，爹？方圆几里的草全薅光了，再采就得往深山钻。那咱还接着采不？不采了，见好就收。这么好的进项，说停就停。往深山跑，全村都得盯上咱，采漏白是要惹祸的。这2个多月，前后后10几两了。10几两，老王家祖上没见过这么多钱。收好，这钱我另有大用。我跟你们娘商量好了，送三郎去读书。读书？那束修就得好几两，纸笔墨砚哪个不烧钱？三郎这脑瓜有灵性，去铺子当个账房，以后也好养活自己。那狗娃咋办？就他一个。狗娃过2年一样送，谁都别想我偏心。再说这钱哪来的？三郎的草药挣的，供他读书，天经地义。那可得省着点花。爹，我一定用功，认的字回来都交给家里。这俩加一块儿要1两8。三字经1两，百家货800文，雕版纸墨请人客，哪样不花钱？还没我半个巴掌厚，咋恁贵？打听清了，镇上赵同生的蒙学数需1年2两，2两。中午搭一顿饭，再添200文。那书呢？又花了多少？2两，还挂零。比书听还贵，我的娘嘞！贵也得买，
没书拿啥念？念，砸锅卖铁也念。娘，歇会儿吧。歇啥？明早就得背着上学去。学生王三牛随爹拜见夫子。夫子，这是6里束修，一点心意。弟子王三牛叩拜恩师。王三牛，这名太土，压不住书卷气。为师给你取个学名，明远。明是脑子活，远是志向高。往后你就叫王明远。谢夫子赐名，弟子王明远，记下了。福伯，领明远去学堂。各位同胞，我叫王明远，头回来，往后多担待。这些字我一个不落全认得，可绝不能让人看出来。后学看后难。王明远，方才所教，自人之初，背到人不学，不知义。这100多字，前世我闭着眼都能背，可不能太顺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养不教，父之过。玉不嚼，不成器；人不学，不知义。尚可，看来尚有余力，心思也算清明。既有余力，再授你100字，10字之后得能把字写出来，才算真掌握。习字先看姿势，指实掌虚，腕平肘悬，笔锋垂直，如锥画沙。看清了，你来。前世练过的手感，全被这瘦胳膊糟蹋了。起笔、行笔、收锋，样样在理。头回摸笔的娃哪有这意识？墨散只差溪水，你腕力弱，年纪小，手上没劲儿，尝试。去打盆清水来，往后习字先拿着石当纸，清水当墨。石文清水能反复写1000万遍，正合你练。这一横起笔要藏锋，别轻挑；竖要直，如松立山崖。三郎，我想跟镖局前镖头学拳脚，你说家里能应不？二哥想当将军。嘘，你咋知道？这话可不敢让旁人听。爹娘，我想跟前镖头学武。学那舞刀弄棒的干啥？危险不说，家里活谁干？束修拜师礼，刀枪棍棒得搭多少钱？不花钱。田大叔说我是块好料，白教，只求我往后出息了，记着镖局。爹，那前镖头我见过，说话有分量。他夸二哥筋骨好，是习武的料。学武能强身，还能进镖局谋差事，走南闯北长见识，总比面朝黄土强。爹，那前镖头我见过，说话有分量。他夸二哥筋骨好，是习武的料。学武能强身，还能进镖局谋差事，走南闯北长见识，总比面朝黄土强。成，人家看得起你，那就去学，用心学，别辜负人家，也别给老王家丢人。哎，我一定好好学。那可得小心，别伤着。将军梦，二哥这才刚起头。纸笔墨见都见了，又是一笔钱。爹娘、大哥大嫂、二哥，我有件事想商量。咋了，三郎？又要买纸？爹给你拿。不是，是一门营生。虎牙，带狗娃去你大哥屋玩会儿。
赵夫子借我的游记杂书里翻着一个古方，叫卤味，就是拿香料、汤水把肉、下水这些煮熟入味儿，香浓入味儿，久放不坏，冬天吃着暖身下饭。最要紧的是，爹杀猪剩的猪头、下水全用得上。下水那腥臊味儿，洗都洗不净，费柴费工，谁买？是啊，穷乡贫影的，谁花钱买下水卤的玩意儿？香料怕也不便宜。大嫂，书上说这法子叫卤肉，料配的对，洗得净，下水能比肉还香。香料镇上药铺就有，卤水越用越香，往后添水加盐就成，越卖越划算。脚夫扛活的、赶集的，天寒地冻，谁不想花几文买块热乎的？买不动，咱自家过年也添个硬菜。他爹，三郎读书多，见识广，要不试试？好，听三郎的，成了是条路，不成就当添菜。八角、桂皮10几样，张嘴就500文，搁我肉似的。娘，先焯水去腥，冷水下锅，倒半碗酒，拍几块老姜，腥气漂干净，再下香料包。够了。好香！三哥，肉好了没？老天爷，这也太香了，比镇上酒楼飘出的味儿还冲。好吃，三叔真厉害。干，就干这个！老大媳妇儿刷大锅，老二抱柴，今晚不睡，熬一大锅，明早推镇上卖。夹馍10文一个，肥肠20文一斤。香，比醉仙楼打肉卤肉还够劲儿。给我也来一个，切半斤猪头肉。刨了本儿，净赚1两，抵咱杀猪卖肉1个月，还是货备少了。爹，高兴归高兴，可树大招风，咱家根基浅，骤然暴利，最招人眼活。明日定个量，卖完即止，细水长流。明远，科举这条路，你想不想走？科举，我一个杀出相的娃，别人2、3年学识，你半年就到了，这般悟性，我头一次见。这样的料子，窝在灶台边卤肉，太糟蹋了。夫子，我家供不起。先别急着答，明日散学，让你爹来一趟。金宝兄，你家娃根基扎实，一点就通。别说秀才，再往上也不是没盼头。你是说，我家三郎能中秀才？肯下苦功，就有盼头。秀才免田赋徭役，见了官都不用跪。咱老王家杀了3辈子猪，一个念书的都没出过。只是这一路花销不小，你家这光景……夫子放心，他肯学，我砸锅卖铁也供。爹，您在这等了1下午。三郎，爹跟姑子都说好了，家里供你考科举。爹不懂啥大道理，可夫子说你是块念书的料。咱王家土里刨食，刀口上讨命，就没出过念书人。爹就问你一句，敢不敢搏这一回？成了，是祖上积德；不成，回来做买卖，照样过日子。爹，我行，我一定拼命学。王屠户，有人吃你家卤肉上吐下泻，
都告到县衙了。哼，差爷明鉴，我家肉天天新鲜，自家人都吃。有话堂上说，锁了。王老弟，你家卤肉那方子我们东家看上了，50两买断，签了字儿，往后就别再摆了。给你3天，过了这个数，你王家满门都进大牢尝尝滋味。大牛，看好你娘和弟弟。哥，那是爹。别动，这会儿冲上去正中他们下怀。翠花，你带二牛回家，锁好门，谁敲都别开。那你去哪儿？蒙雪，找三郎。老张，快叫我弟王明远，家里出天大的事了。哥，爹呢？衙役突然到坛前锁人，醉仙楼刘管事逼王家交出卤肉方子，只给3天期限。他们这是明抢。三郎，光咱俩没用，去求夫子。还有你那同窗文涛，他家有门路。大哥比我看得清，先求人。夫子，我爹被衙役锁走了，醉仙楼要抢咱家卤肉方子，限3天。欺人太甚！你先回坐，此事我来想办法。晚了他们了，走，找我祖母去。祖母，王金宝被衙役锁走了，醉仙楼逼买方子限3天，官差还是帮凶。涛儿，急什么？张全，备份里请西街陈师爷过问一下。就说王家是我孙儿的同窗好友，他爹是个本分人。老夫人放心，小的这就去办。老夫深大恩，王家没齿不忘。好孩子，快起来，举手之劳，当不得这样谢。爹，是爹吗？出来了，天没亮就放我了。我塞了铜钱跟面扇的差役，他才漏了口风。是镖局的管事托了李押司，县衙陈师爷也过问了，他们才慌忙放人。咱一个杀猪的，哪认得这些大人物？爹，是夫子和文涛，我昨天求了他们。好，张家的恩，父子的恩，咱王家记一辈子。这笔意，岩金流骨里还揉着我没见过的东西。修身在正其心，愤志、恐惧、好乐、忧患，4者若论忧郁，何者为最害？回夫子，好乐与忧患最害，愤志、恐惧显于外，尚可克制；私心偏好，患得患失，却像复古之孤，潜在心里。当官断案，一旦被他勾住，不是徇私，就是畏缩。善。王二小子想接走我闺女，先问过这些家伙答不答应？岳父，各位叔伯，得罪了。二娘，下了他们！爹娘，女儿今日出阁，这套锤法给乡亲们添个彩头。到底是镖头家的闺女。这新媳妇儿比二牛还猛。几年前还愁着忙小子讨不着媳妇儿。乔姐妹，刚闹新娘，你二嫂把李铁蛋拎起来转了3圈，那小子现在蹲墙角啃蹄头，屁都不敢放一个。这哪像新媳妇儿，分明是来镇场子的。休假几日，课业没荒，心不服。好，今日起习诗，以松为题，作破成2联。
起句由来太直白，如村汉呼喝，没半分实心。灵光生不出，我还没别的法子。生不出锦绣心肠，就做个勤快裁缝。上了考场，从这册子里抠字拼稳妥，总比交白卷强。学而不思则罔，思而不学则殆。搁在举业里，这“莽呆”二字怎么避？只背章局不通义理，临场必枉然失错；只空谈性理，不熟致意，文章必浮况落榜。精义为骨，实物为肉，思学并重，方得文章之体。明德亲民，孰先孰后，何以贯之？德为本，名为用。无源则流节，无流则元辅。贯之者，为诚意正心四字。心正则民亲，终归于止于至善。文启兄，好眼力！此子根基之厚，非寻常蒙童可比。依老夫看，明年县试大可下场一试，让他早入科场，如新铁淬火，不求少年得意，但求百炼成铁。满池风荷正好，小弟先以荷为题，抛砖引玉。刚还谈经论道，咋就斗上诗了？根之着泥里，心通碧汉源。此身何所似？云外一仙飘。这是鄙人弟子张允，明年也要下场。诗赋上倒有些微末灵性。王兄可是蒙学庆才，通五经，明义理。今日斗诗，岂能少了王兄？王兄莫藏拙，请王兄赐教。试作一首，不必拘泥，直抒胸胸。荷花的词我压根没整理过。波塘水色清，映日泛霞明。虽自淤泥出，冰心未染尘。宫吕倒工整，只是这映日泛霞，荷花哪有这般浓烈？倒像写的别的话，有点指鹿为马了。惭愧，小子于师傅一道确实愚钝，牵强附会，让诸位见笑。少年人知耻而后勇，便是好的。来来来，上场。娘，就我送三弟去县城，那条街我熟，我闭着眼都能摸过去。哎呦，轻点儿，肚里还揣着一个呢。别跟我生三郎那会儿似的，孩子爹出事没人搭手，害得他生下来像只小猫崽儿，活不活得成都难说。我送三弟去，摊子有翠花盯着，出不了岔子。那年雪夜抱着他翻山求医，大夫都说活不长。老三，东西都备齐了？备齐了，爹。书、笔墨、考篮都齐了。那就好好考。大哥，我去考个县试，背口酸菜缸算怎么回事啊？缸里不是酸菜，是熏鹿肉、风干鸡，给你路上补身子。这点东西算个啥？走吧，别误了时辰。被子，我新续那床大棉被忘换了。明远，等等。明远，真是你！我掐着日子算，就这2天。这是明远你大哥，快进快进，别杵门口。特意给你留的，向阳、通风，离后厨远，熏不着油烟。掌柜那老寇，我磨了半天嘴皮子，才按中交价钱给你。茂哥，让你破费了。跟我还说这个？当年家里揭不开锅，是谁天天塞卤肉饼子给我？没你那口吃的，我早饿散架了。你到了我地界，我能不管？客栈菜金贵，尝个味儿就成。娘做的饽饽顶饿。哥，吃。茂哥的心意，别糟蹋了。县尊刘大人进士出身，最看重要面，字一定要写端正，别歪扭惹他不喜。他还烦那些堆词草、华而不实的文章，就爱朴实不说理、言之有物的。往年考生偷传的好社图，画圈的是漏雨号，
插号是臭号，挨着茅厕的，你千万别摊上。进场揣几个铜匾，塞给搜检的衙役。只要别夹带，他们手底下松快些，不故意刁难你。这份用力过猛的情谊，比什么都金贵。好了，放下，人站好。李茂那几个铜板，救的是我一场风寒。肃静，发卷。刘县令，重字迹，验词藻，习巫石，李茂交底的全对上了。这题简直是送分。他盯着我的卷子看了多久？才子、心意、字、诗。字是门面，策论是根本，诗嘛，锦上添花罢了。来人，银石张榜。老将，借过，借过一下，绝不粗暴回打。好力气，好力气，老将。对不住，对不住各位。三弟，那顶上，王明远，永乐镇，是不是你？是，大哥，我中了，是暗手。我三弟是暗手，暗手啊！大哥，你干啥？暗肘，我家出了过暗肘。好个憨汉子，乐得忘形喽！壮士，快放下，莫摔了俺将相公。哥，停！我早就被你颠出来了。王明远，凭什么？查卷，我要查卷。俯视见真章，这暗斗，你且先拿着。有劳了。是县尊身边的吴师爷。这位就是王案头吧？县尊今晚在后园设宴，请县士三甲务必赏光。县尊看过你卷子，只夸你有秀才之姿，戒骄戒躁，莫负期许啊！县令老爷都夸秀才之姿了，回去得给祖宗多供2猪头。多谢县尊抬爱，明远准时赴宴，请。明远，留一步。你那侧翼，本官稍加润色，附在本县春荒条陈后头，报州府了。日后学业他事，若有需本官追着处，可寻吴师爷递个话。学生谢县尊提点。一个小小童生，知道这是场交易，又能如何？中了！咱家明远县士暗手，投名。暗手，我三郎。三哥最厉害，我早就说了。夫子，学生一点心意，县城买的砚台。以你的勤奋，若不中，倒是奇事。 2月后就是府试，别懈怠。
家里静不下心，就回蒙学温书。学生记下了。按手，真是按手。考场啥样？搜身真扒光了，题难不难？念叨了半年的蜜三面，还有核桃酥，给你的。啊，还是明远哥懂我。好，好，好，好！爹爹，安酥是啥？能吃吗？吃啥吃？那是你三叔挣来的天大功名。爹，咱家这是祖坟冒青烟了，得挑个日子好好祭拜。对，得谢祖宗，明日就去。列祖列宗保佑，明远考中状元，让俺当个状元郎的哥。爹，你看，这烟，这风，祖宗显灵了，显灵了！明远这是要一路高中啊！状元，我三弟能中状元，状元！快回家，让明远赶紧去府城科考，耽误不得。明远，为师能教你的，已尽于此了。夫子这是教无可教了。夫子这话，学生不敢当。这是我一位老同庄，如今在长安府学做经义教义，持这兴趣，能过准旁听。府学，那可是一府顶尖学子聚的地方。县按守只是起点，府试、院日试才是真龙争虎斗。留在蒙学，你的进意已经微乎其微。早去府城租客栈、认场地、访名师，哪样不费功夫？临考才到，落脚都难。秀才不是你的终点，为师盼你府院联决，去撞破那举人的门槛。夫子再造之恩，明远没齿难忘。府学这条路，纵有千难万险，学生也走到底。起来吧，往后的路得靠你自己走了。这才回来几天，就又要走。娘，府城远，得早去备考。夫人之见。好男儿志在四方，咱三郎是文曲星下凡，能围着灶台转一辈子。你俩发什么癫？王金宝，你敢这么骂老娘？爹，三郎，早走好。行了行了，出门在外，吃穿用度哪样不得备齐？指望你们男人？祖坟到底冒什么烟了？爹，这100两，这是家里1年的进项。收好，塞最贴身的礼袋，路上花你大哥的碎银，这个万一有意外再用。家里用不着你操心，你老子还没死呢，只管考你的试。考出去，考得越高越好，王家祖坟的青烟不能白冒。护好你弟弟，也护好你自己。娘，虎妞，等我中了回来。我的老天爷，这墙望不到头啊！长安到了。三郎，这一条街比上100个永乐镇还大还热闹。哥，这才城门口，跟我走，先办正事。我蒙学有个同窗李明兰，如今在东市恒通当铺当账房。他早说过，到了府城定要去寻他。明远，你怎么摸到府城来了？路过府城，特来看你。我县试侥幸过了，来府学旁听备考。先按手，
好家伙，你闷不吭声，头手就叫你拔了！快进来说。想租个清静小院备考，你可有牢靠门路？包我身上，铺子常来往一个周衙人，办事牢靠。周老哥，这是我同窗王按守，才学顶顶好，想寻个清静小院备考。原来是王相公，失敬。相公对住处有啥讲究？租金几何能承当？不敢多求，清静干净，最好带个小院活动筋骨。租金还请您照这要求估个数。大概5两银子上下偏动。5两1月，租4个月，够在永乐镇买套院了。这地界叫书院门，离府学1炷香脚程，旁边就是集市，方便。头一处水景巷，清静是真清静，就是巷子深，白日也得点灯，费眼睛。月租4两5，太憋屈，跟咱家猪圈差不多大，那井水看着都浑。槐树胡同临街楼，楼上敞亮卧房带露台，通风好，月租5两6。太吵了，这书怎么读得下去？这处闹中取静，正房3间，西边单隔个小书房，窗明几净，月租正好5两。就它了。这院敞亮，灶房够大，煮饭施展得开。周老伯，花费不小，容我兄弟商议一夜，明日给准信儿。应当的，明日4时，西市牌楼张记茶色寻我。暂缓签约。饱了，府城这面1碗抵镇上2碗价，太贵。大哥，再添1碗吧，你没吃饱。俺山猪吃细粮，品不出滋味，自己煮的实在。你想吃啥只管吃，咱有钱。三郎，府城水深，咱人生地不熟。老话说货比3家不吃亏，明儿再找个衙人问问，万一有更好的呢？大哥说的是，那明日再多看2家。府学旁，清静小院儿，月租5两。嘿，都什么时候了？全府郎君都涌进长安，过了府试就是院试，一考大半年，你们当赶集呢？哼！喏，通铺大炕，月租8钱，离府学3条街，走半个时辰。这个南城根大杂院，一间偏棚1两2，跟7、8户挤一口井，热闹。独门小院有，月租8两。实话跟你说，到下月府社将近，涨到10两都有人抢。这价我高攀不起，告辞。穷酸操大，考什么功名？这衙人没几个好东西。那孙子狗眼看人低，还是周老四实在。大哥，不必再看了，周老四眼下最好的，实则生变，现在就去寻他。周四哥，我们商议妥当，梧桐里的小院我们租下了。王相公爽快，走，这就利气。书院门甲字3号，正房3间，西书房1间，租期4月，月租5两，押金1月。房内不得聚众赌博。总算安顿下了。新搬来的小郎君可在？我就住隔壁，姓马。听见这边开门，我过来认认邻居。哟，好机会，小相公，你可是来考府试的？家里大人呢？我夫家姓马，隔壁住。这几条巷子没有我不知道的事儿。那就拿附近水井，哪能及事呢？大家，还有兄长。哟，明远他大哥，煮这么大一锅，家里来客啦？没客，就俺一个人吃。啥？你一个人吃这一大盆？三郎，这人咋了？文启兄多次来信，把你夸成璞玉浑金，模样倒周正，可这肚里的学问，经得起府学的锋刀双剑吗？赵夫子的剑心，到这1分面子都不管用。学生王明远，永乐镇人，奉恩师赵文启之命，特来拜见。
君子不器出自《论语》哪篇？朱子注：器者，各适其用，跟孔子远义可有相悖。出自《为人篇》，朱子解的是器物各有定用，不能相通。孔子说君子不器，是要君子越过这局限，德能周备，不困死在一途。一个说定用，一个求通德，正好相互映衬，不冲突。若拿这题作文，破题怎么成道器之判？圣人不器，为道贯乎器也。器若舟车，各适其用；道如江河，万流归宗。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，又是何处？破题怎么成这本字？学而篇，破题可写：圣贤士人反哺，盖本者，道所由生也。成题在身，本在孝悌，孝悌乃人之本，人为德之本。文启兄，果然没看错人。府学每日晨13课开讲，你往后每日都能来旁听。规矩2条：一，只听不言，教义不问，不许你擅自开口议论；二，课业文章跟正式生源一样教，不许敷衍。犯1条，立格旁听。学生记下了。柳教以学问最深，尤其慎策论，人也和气。上回说苦其心志，今日细解劳其筋骨4字。文王被求为礼，仍以草耕当种草，推演周易。这筋骨之劳是扛着心智之苦熬出来的。范仲淹在力泉寺寒夜抄书，手指冻裂也不停。这一底一磨，磨出的是先忧后乐的气局。赵叔子只讲精神砥砺，柳教元却把他掰进了活人的苦里。再说空乏其身，这可不只是饿肚子受穷。读书人最怕心被填满，被成见填满，被浮名填满，被陈腐章句填满，心里塞得满满当当，新学问从哪儿进？大任又拿什么扛？先是按手那点得意，原来早把我这颗心塞住了。今日测题题论漕运与编备。啊，漕运牵着编备，这题府验室哪出过这个？漕粮、鞭饷、河工，这题够我一个县城的见识兜不住。县里的天，到底还是小了。乖乖，煮的这是啥腿骨？瘆人！三弟，别写了，先垫垫，骨头汤熬好了。大哥，这手饼子越烙越香了。三弟，哥跟你商量个事儿。你说。你白天去府学，哥一个人在家干坐着，比干一天活还难受。今儿东市那肉铺正缺个杀猪的好把式，哥寻思想去，就赶早市那会儿忙活，回来照样给你做早饭，啥都不耽误。我是来陪你科考的，不是来赚钱的。就是我干这老本行，会不会给你丢人？大哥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咱王家祖辈就是杀猪的，爹当年是10里8乡的王屠户，这手艺是咱家的根，堂堂正正，有啥丢人的？你想干就去，别累着自己就成，我支持。嘿，好，哥就等你这句话。就他，听说夜里煮人腿骨吃，黑熊精托生的。这份值得一说，出自旁听生王明远之手。破题费靡巨万，民力维艰8个字，道尽3位。常平昌平粮减损，军屯自给缓民意。路子虽非首创，可漕运编备一体来看，这份务实超出府学升学员太多。再看这笔字，筋骨拆张，法度严谨。单论书法，此卷当为府学魁首。都传看看，何为比例？这字真是旁听第一月写的，那点轻视被这一卷冲得干干净净。王兄，好文章好字，在下陈四，字子季，长安府史所，府学课业的评公所焕育。巧了，咱俩同月同日生，我就长你2岁。
柳教义总嫌我的字缺风骨，王兄能不能指点我一二？指点不敢当，互相切磋，手熟而已，多临帖罢了。整日对着书本子闷气，今日换换脑子，对对子。我这上联：寄寓家娟，老守寒窗空寂寞。谁一个字全是宝盖头？这陈胖子摆明刁难你。学生士队，迷途远避，退还连境返逍遥。妙啊！走之底对宝盖头，字字严丝合缝。字字珠玑，对仗工省。今日这罚抄轮不到你了。明日休步，我带你逛长安。你来1个月了，连城长啥样都没摸清吧？大哥，明日陈兄约我逛长安，你跟我一块儿去。我一个杀猪的，去那读书人堆里，给你丢人。又说这话，大哥陪我进的长安，凭啥不能同我一道逛？那哥明早把胡子刮干净。三郎，这城真他娘的大！中间是那个谁，看着不一藏一般。去年咱长安府乡试第1，解元公，学问顶尖，明年状元的热门人选。解元公，乡试第1，此情此景，雁塔巍巍，终南在望。苍兰兄，即兴赋文一盆如何？正是，请苍兰兄赐篇。岁在癸敏，序属孟春。予与诸友，登辞奔雁塔之巅。终南雪残，摇春如带。曲江冰瀑，近水寒烟。落霞孤玉，过层岩而入云。钟鸣凡旦，声闻于天。即兴成篇，还这么好，人外有人啊！夜塔题名，期乎他日。蟾宫结柜，待看今朝。字字珠玑，气贯红楼。我这点精益文章，跟人家比云泥之别。原来文章能写成这样。府试、院试、乡试，我倒要看看那蟾宫折棍的风景到底啥样。府尊大人向来厌恶空谈虚文，尤重实务策论，是缘何物？父亲重实务。这便是你作诗的倚仗。学生怕临场词穷，才出此下策，请夫子责罚。取巧之道，终非正途。不过勤能捕捉，这份用心倒也难得，收好吧。大哥，一夜没睡？没有，就在摸摸，怕落下啥。饼烙好了，多带几个，烤1天呢。明兰兄，你咋来这么早？我刚到，没多会儿，怕来晚了误你事儿。站门口挨冻半宿，还嘴硬说刚到，别嘴硬了，先垫垫。这么多人，现实哪有这阵仗？府试才是头一道真门槛，过了这关才算正经童生。跟紧我。这儿头一批就能进。肃静，按序进场，按喧哗的踏出去。姓名、籍贯、保人。好栏打开，衣裳解开。丙字73号，走。 73，不挨臭号，运气不赖。
一级一级考上去，头一关就在这儿。府试开考，肃静，发卷。这题，府试敢考这个？刘教已说过，府尊重实物，清空谈。纸上谈兵没用，得能落地。按丁受食，一人一口，别饿死人。既除了黄害，又填了肚子，一举两得。光补成虫没用，得叫老农带着挖黄卵断根。欲破乾坤密，孤灯即太阳。柳教育那本词册值了。熬夜点烛，烧了卷子，哭都没地儿哭。时辰到，停笔，收卷。总算熬过来了。张远，大哥，可算出来了，累坏了吧？明兰兄，你不是去当铺又告假了？店里今日不忙，掌柜给我放了半天。快说，考得咋样？该答的都答了，没出岔子，中个童生问题不大。我就知道我家三郎有出息。完了完了，我爹说我5-5开。先挤进去再说。又被挤没了，我鞋都踩掉了。大牛哥，你这身板就是看榜神器，祖宗保佑，最后一名也行。经验扎实，策论务实，师傅不弃，该有名。我中了，最后一名，陈四，是我啊！我是童生了，山体的光准没错。按手，这字，这诗，这策论，我当得起。好啊！童生的歌不能咧嘴，得装深沉。爹那祖宗的活儿干得漂亮。永乐镇，没听过的地方，还出暗爪，寒门暗爪，可惜喽。吊车尾也是中，走，请你吃面。快写信，让爹娘知道，让全村知道。长安见闻给娘的簪子，大哥照料，这一句爹最爱看。甲等第一，甲等第一，三哥是暗手啊！好，那5两银子烧得值。我的儿熬多少夜啊，瘦了没有？咱家3流中暗手了，头名。老二，天都黑了干啥去？心里有劲儿，去把东头那5亩坡地离了。院士，娘也去府城陪你。
可是永乐镇来的王按州？正是学生，不知知府崔大人有请，今晚戌时府衙便宴。知府比县太爷还大的官。明远准时赴宴。三郎，你是不是写啥犯贱的话了？不是，柳教仪说过，玉溪闹蝗灾闹得凶，我府试那篇治蝗策，怕是撞进大人心坎了。大人说啥你听啥，千万别犯倔。哥在门口等你。跟话本里的贪官一个模子刻的，想白嫖治蝗策，拿去便是。我一同说还能跟四品叫棒。免礼，坐。可知本官为何请你？学生愚钝，请大人明示。你府试那道治蝗策，开仓悬赏补蝗，以工代赈，整顿长平坊，条条切中士兵。果然冲这个来。这以工代赈、乐实记名的细节，绝非凭空臆想啊！说说你怎么想的？学生祖籍务农，自幼随父兄下地，乡间疾苦略知一二。蝗灾一起，头一件是安民。好，条条出自乡野，却句句戳到根上，比朝里那帮尸位单防、只会空谈天人干影的老匹头强上100倍。什么皇乃天谴，休得自省，全是狗屁！玉溪赤地千里，恶殍遍地，一子而食的惨事，本官接到不止一桩。那些锦衣玉食的老匹夫，可见过路边饿死的枯骨？可听过娃娃饿得直哭？一句天意就推得干干净净。我竟拿贪官的心思度了这样一位父母官。不说这些糟心事儿，今日请你是想把你这策论在一起完善完善。悬赏补蝗得防人以次充好，赏粮还得足额及时发到手，整顿长棉糠，丰年带入、荒年参出的比例得拿准，还得有人盯着仓役，别让他们伸手。这份老辣手软，我这纸上功夫远不能比。你那策论，本官润色后，先在长安府辖经试行，若行之有效，本官定当据实上奏天家，力荐此策，并悉明此策乃你王明远首倡之功。上奏天家，还署我的名，我一个童生的见解，能直达天听？学生惶恐，些许浅见，全赖大人提点，不敢居功。是你的功劳就是你的，少年人有才有担当，就该让天下人知道。咋样？大人没为难你吧？没出岔子吧？大哥，没事儿，知府大人是个好官。谁再嚼我弟弟一句舌头？那小白脸能中暗手，邪门着呢。他哥那黑熊精，天天拿人骨头汤喂他，吸人精气的。哎呦，这么邪，该请个道士来收了他俩。放你娘的狗臭屁！杀人了！黑熊精发疯了！我是个粗人，不懂大道理。这桌子就是下场，下次这刀砍的不是木头。从这天起，这巷子
彻底清净了。我喊园子，尸体全是烂泥，下去就是送命。我这身子，娘连洗衣都不许我沾水。竹竿，快点竹竿！景儿，我的景儿，景儿，我的景儿！明远，是你，大恩不言谢，快请回春堂刘大夫，再给明远换干衣裳、打热水，快去！鸡汤煨好了，趁热喝，我再去熬锅姜汤。这是娘做的味道。小时候你一生病，娘就煮这个，我照着记得做了。大哥，我有点想家，想娘了。养好身子，考完院圣，咱就回家。养好身子，考完院试，咱就回家。柳教仪，您咋又亲自来了？来看看明远，这几日可好些了？躺着躺着，不许起。家里炖的燕窝粥温补，给他垫垫。明远，救命之恩重于泰山，老夫今日来，一是探病，二是给你补课。教育，这怎么使得？院士就在眼前，你落不得课。躺着听，讲要点，不深究。明远，今日大好了。多谢教义挂念，明日就能回府学了。静儿，在家怎么教你的？这就是救你命的王恩公，磕头谢恩。柳州，多谢恩公救命之恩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，举手之劳，当不起这么大的礼。往后离水边远点，记住没？记住了。静儿这条命，全靠你舍身去捞，这份情我柳家记着。他爹，也就是我长子，如今在湘江府岳麓书院做经义科的副山师。岳麓书院，天下4大书院之一。这是犬子当年中进士前亲手批入的经义、策论心得，还有他搜罗的识文范本和考官点评。老夫不是拿着俗物来抵救命之恩，恩是恩，这不过是做师长的给你这肯下苦功的后辈搭把手。教义，这哪是俗物，是无价之宝啊！日后你想去岳麓游学，持老夫一封书信，犬子定扫榻相迎。学生感激涕零，定当真知重之，不负教义厚望。恩公，再见。进士的路数，跟我这童生隔着条通天河，贪多嚼不烂，硬啃，怕是要走火入魔。等过了院试，进了书院，再慢慢啃。文涛，张文涛，开饭了。今儿炖的啥肉？
王明远，你个大坏蛋，腿都等麻了，考了暗读都不吱一声，眼里还有没有我这兄弟了？中了暗手都不吱一声，还当我是兄弟吗你？别变了，菜我都订好了，走，吃饭去。你俩去，我锅里给三郎炖着鸡汤呢。水晶肘子，大个儿的，红烧肉、香菇炖鸡、酱板鸭。够了，全是荤的，加个炒时蔬吧。行，听你的，伙计，快点上啊，饿死了。你不是说加班府城了，伯父的镖局也一块挪来了？我爹现在可不光押镖了，押镖赚的是辛苦钱，还担风险。这2年他攒了本钱，拉了几个老伙计，自个儿弄了支商队。商队跑的什么货？南边的茶叶丝绸，北边的皮货药材，南来北往的倒腾。自己出点子，张家出人脉本钱，这路子走得通。香！你先尝这肘子，入口即化。家里供我读书不轻松，真中了秀才，数修笔墨样样要钱。院试都还没考，想这些做什么？想啥呢？快吃啊，肘子都要凉了。弦绷太紧一折，心里所想所盼，对着这渭水都喊出来。我冯卫将来要当尚书。我陈思盼着救个落水的大美人。明远兄，该你了，喊出来可痛快了。我爱宠，巨匠肯定远大。我王明远盼着家里人永远都健健康康、快快乐乐。没求出来，王暗手还是个顾家的，我还当他跟我抢尚书呢。哥，你脸色咋这么差？昨晚没睡好？没事儿，就是惦记你考试。快，东西再点一遍。薄荷人丹、清凉膏都在里头，天热备着。放宽心，秀才功名手到擒来，中了伯父给你摆宴。笔墨砚台带齐没？文书检查3遍没？那好色闷得跟蒸笼似的。都齐了，都齐了，你比我还慌。老家结果。肃静！院士入场，按次序排队，验明正身。敢有喧哗拥纵者，插出去！明远，撑住！3天，哥在外上等你。拿好号牌，那边搜检。好篮放下，人站直，抬手。行了，进去吧。凿卷时来一阵风，把卷子吹跑，墨迹弄花，那可就冤死了。下雨就只能求老天爷给面子了。
一连2道都在意君子小人，这位学政大人怕是吃过小人的亏，那我便扬君子，贬小人，写到他心坎里去。农事水利，这回的策论比服饰那道超康的简单太多了。大哥，张伯父，等我。夏日骤雨，真要来了。醒醒，调出来了可算作弊啊！学生要入册。欲解此弊，首在一个统字，当设府级水利提居司，统辖各县河渠闸坝。御汉时节，提举司居中调度，以烽火快马传讯，协调上下游开闸闭闸。发烧了，院试最后一天，偏偏这节骨眼儿。墨云吞赤日，银剑裂琼芳。风卷千重叶，雷惊瓦上霜。沿路如珠蟹，停街四海汪。衣单更漏涌，坐带小天光。学生答完了，请求提前交卷。朱法官，是。你们可都看见了啊！是他自己晕的，我啥都没干，可不关我的事儿。三郎，让开！都给老子让开！王老头听说，向祖宗神灵许愿，是损阴德，套之阳寿。三郎，你醒醒，别吓唬哥呀！哥，我穿着湿衣裳在里头吹了1天1夜，能不冰吗？我1天没吃东西，还发烧鼻塞，你摸摸我脑门，是烫的呀，喂！老天爷，纸是我烧的，念头是我起的，有事冲我来！疼，大哥，你轻点儿。脑袋里出血了，被下了索命咒了，够阎王啊！
大夫，快救救我弟弟！他犯了心疾，是厉鬼索命，脑袋里都出血了。对了，就是风寒发烧，大夫你倒是说句人话呀！大夫，他这嘴唇跟小时候犯病一模一样，这脑袋是不是出血了？令弟脉象浮数，邪气入体，没有，没救了！三郎没了，我该怎么给爹妈交代呀？人家话没说完啊，后半句是没有大碍啊！大哥，你冷静点儿。王家兄弟，快放手，别激动。明远兄，你不能死啊！快回镖局，让陈镖头骑最快的马赶回清水村王家，就说明远在院士考场突发急症，情况危急，让他们速来府城。完了，好好一个风寒，要惊动全家往府城赶了。三郎，行医几十年，头一回遇上能把大夫先送走的病患家属。大夫，我三郎他到底行不行啊？我就说这刘大夫不行吧，你看这小郎君不就被他看没了？可不是，我怀不上来找他好几回，苦药喝了一箩筐也没动静。上回还非给我相公开什么龙精虎蟒的药，嘿，老不正经。这渔夫，你相公面色黄白，舌淡苔滑，分明是阳虚之症。你自个儿怀不上，不想想是不是他的问题，反倒来污蔑老夫。还有这主，对不住，是我糊涂。哼！大夫，您快看，他嘴唇越来越紫了，黑紫的，是不是要不行了？我大舅！三郎，我的三郎啊！你们两个憨货！那么大块头压在他身上，别说昏迷的人，压头牛也得憋死！快给我让开！还有这头上的包，皮都没破，哪来的脑出血？是不是你抱着他一路狂奔，东撞西磕撞出来的？那我弟弟他死不了，就是风寒高热加上撞晕了。你们再压一会儿，那才真说不准。刘大夫，活菩萨，是我王大牛混账，有眼无珠。您打我骂我都成，谢谢您救了我弟弟。大牛，都怪我，当时看你那副样子，我也慌了神，没问清楚。就让镖局的陈镖头骑最快的马，连夜往你家清水村报信去了。报啥信？就说明远考场突发急城，情况危急，让家里人速来见最后一面。使不得啊，伯父，三郎他没事了，没事了。陈镖头下午就走了，这会儿怕是跑出几十里了，城门都关了，追不上啊。爹娘要是记出个好歹来，枪，再快点儿！得让王家老两口赶上见他们最出息的小儿子最后一面啊！府师暗手咱三郎拿下了，院士再中个秀才暗手，老王家就光宗耀祖喽。王家大哥，你家三小子院士场上染了急症，快去府城，怕是见最后一面啊！
姥姥的，什么狗屁用意！敢害我三弟，老子剁了他喂狗！二娘，先问清楚啊，别冲动。不说我回来！瞪什么瞪？府城在东南，你他娘往西边冲个屁！给老子滚回来！都别嚎了，听我说。老二家的，你在家看好娃娃，我去跟村长打招呼，让人帮衬你。其他人收拾干粮，清水衣裳，半刻钟院子集合，跟我去府城。改换门民、光宗瑶骨都是狗屁，都是老子着相了。三郎的命比啥都金贵，这纸老子再也不烧了。祖宗有灵，咱不考了，啥功名都不要了。妈，只要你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回来就好啊！老天爷、观音菩萨、齐天大圣，只要三叔没事，我狗娃以后每顿只吃半碗，说话算话。三郎到底是生是死？快些，再快些！金宝老弟，且慢！张老弟，你咋在这儿？是不是三郎他？没事儿，没事儿，都好着呢。三郎没事儿，天大的误会！三郎就是风寒，路上磕到了头，一时晕过去，把大牛吓着了。大夫早看过，没大碍，静养些日子就成。是我消息传差了，好心办了坏事，对不住金宝老哥。老天保佑，三郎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呀。王大牛，这个只长个子不长脑子的憨货，看我不去府城扒了他的皮！行了，人没事就是天大的好事，你嚎什么嚎？孩子也是急的。那咱还去府城不？走都走一大半了，折回去更费功夫。不亲眼瞧瞧三郎，我这心里不踏实。走。这马生怎么那么像他爹？三郎，你醒了！老天爷，你可算醒了！头还疼不疼？哪儿不舒服？真醒了，三郎还认得爹不？爹，你娘怎么来了？三叔，你真醒了！你要再不醒，二哥真去找那庸医算账了。三郎醒了就好，先喝点粥暖暖胃。爹，那既然都是误会，三郎也没事了，以后给祖宗烧的那纸钱还烧不烧了？听说了吗？租在梧桐里那个王家的小狼子，狐狸精托生的那个，院试完被人抬回来的，那脸白的跟纸糊似的，进气少出气多，眼瞅着就不行了。这府城的院子巴掌大，闷了2天，出来松口气。报应，他们家那点事儿谁不知道？大的那个黑熊精似的，力气吓人，顿顿吃一锅饭，能是凡人？小的那个细皮嫩肉，一看就是吸人精气的。这回准是哪个道长看不过眼，出手收妖，把他打伤了。昨儿又来了好几个，一个老的，一个青年，还有个半大小子，跟那黑熊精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这是一窝妖怪在长安安了窝，要跟道士斗法呢。这日子怕是不太……狐狸精、黑熊精，一窝妖怪，说的不就是我家三郎和我男人？大娘，
你们说的是梧桐里新搬来那家王家？暗手拔掉家瓦破，后府一个一锅饭，占山为王。娘，咋了？火烧屁股似的。娘，我刘氏之前就让拿子敌刘氏先吗？不是，他们说咱家是一窝妖怪，说三娘是狐狸精吸人精气，说大牛是黑熊蛟，还说咱们要在长安占山为王，找道士斗法。娘，这口气能忍吗？放他娘的狗臭屁！敢这么编排我儿子，当我老王家是你捏的啊！走，找他们算账去！娘，翠花，算了算了，咱在府城人生地不熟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我上回不是已经吓唬过他们？少你个头！人家都骑到咱脖子上拉屎了，还少一事？你三弟差点被他们咒死，你当哥的忍得了，我这当娘的忍不了。二牛，跟着，给你娘和你嫂子掠阵。在府城闹起来，可跟在村里不一样啊。我家三郎清清白白一个读书种子，招你惹你了？你们在背后咒他生病，咒得他差没挺过来。哎呦，我的心口哟！造孽啊！咒我儿，心肝都黑透了。你胡说！我胡说！你们在巷子口嚼舌根，唾沫星子都能淹死人，敢做不敢认，一家子缩头乌龟。有本事当着街坊把背后那安塞话再说一遍啊！任何不知见马达子走的，马家儿媳。吃！你们这家人配吃饭吗？心都黑透了，我看你们就该吃这个。你想干什么？我的心口啊，气死我了！翠花，快扶娘去看大夫，娘不行了。娘，您挺住，我这就带您去看大夫。站住！你们给我站住！还谁敢动？再往前一步，试试。天杀的挨千刀的王家，我跟你们没完！这王家可惹不起呀！我倒要看看你家那个秀才还靠不靠得成。我娘一句话就把马家那婆妞噎得直翻白眼，奶奶再补一句，直接骂得他们全家缩回屋里，门都不敢开。要不是我还没成亲，这回的主力就该是我。我先替我未来的妹夫默哀3秒。明日放榜。三郎，咋起来了？快回去躺着，躺得浑身发软，出来透透气。真没事了？那大夫开的药还有2副呢。真没事了，爹。明日放榜，
让我和你爹、你大哥去看就成，你在家歇着。娘，我想去，我想跟爹娘一块儿去感受那份热闹。成，想去就去。不过说好了，路上让你大哥背着，省得累着。不用，我真能走。大哥背你，保管稳当。大哥，我自己能走。爹爹，我三叔这是怕你再把他脑袋撞出几个新泡来。小兔崽子，胡咧咧啥？我看你是欠打了。这次院士我发挥一般，蹭了你一回学霸运，总不能次次都蹭。等你中了秀才，我请客，福星楼最贵的席面。不用动。暴雨大包，半城病倒，这一榜究竟中没中？走，看榜去。娘，轻点儿，我这脸都要搓没了。大哥，我真能走，你别老这么盯着我。走，看榜去。第3名，竟然中了！是秀才老爷了！爹，我的头！爹一高兴，忘了你脑袋还没好利索，没磕着吧？爹，你也下手轻点，三弟这还有伤呢。爹，你踹我干啥？上回就是你毛毛躁躁，差点把你弟颠散架磕破头。这是给你提个醒，以后照看你弟，手脚给老子放轻点，听见没？我的儿，好样的，带着病还能中第3，真给爹娘争气。我就说咱家三郎是文曲星下凡，这院试多难，病着都能中第3。三哥是秀才老爷啦，三哥最棒！秀才只是第1步。我弟秀才老爷，全清水村头一个。王秀才安好，奉学政大人令，今晚戌时，府衙后园设簪花宴，要请本届新进秀才，请务必准时赴宴。学政大人和知府大人都会亲临。簪花宴。裁缝侄女，府城来信，三郎没事儿，虚惊一场，等放完榜就回。三叔没事了，三叔没事了，三叔没事了。三郎，家里都等着你中秀才的好消息呢。三郎，那簪花宴到底是干啥的？吃席吗？娘，这是惯例，每年放榜，学政知府设宴款待新秀才，一来嘉奖，二来让同科认个脸熟。
贤间若有学问人品都出众的，运气好，说不定会被哪位大人看中，收为门生弟子。收门生？当官老爷的徒弟，三郎你可是第3名啊，是不是有希望？哎呀，这红印子还碍眼着呢。上官老爷要是讲究个仪表堂堂，看着不顺眼可咋办？不行，娘这就上街买面纸，再买盒上好胭脂，给你抹得面色红润，打扮成年画娃娃一样喜庆。上官准喜欢。娘，使不得，万万使不得！这是正经场合，讲的是学问人品，又不是选美。涂脂抹发，那才真要贻笑大方。上官收徒看的是才学、品性、潜力，样貌是最末等的东西。那穿的精神点总没错吧？巷口城一铺玫红色的长衫，那颜色鲜亮，嫂子这就去买，保准叫你成整个簪花宴的焦点。大嫂，真不用，这身干净清爽就好。您儿子是凭真本事考上的秀才，又不是靠脸吃饭。行了，都听三郎的，他读书多，懂规矩，你们娘俩别瞎折腾，净添乱。三郎，里头都是贵人，你当心点儿。满堂锦绣，可这申生弟子靠的从来不是这身衣裳。明远兄，这边。谢。明远兄，你这红印子，院士里落下的。病里留的，过2日就消了。你们听说按轴沈继文的底校没？江南大书院来的，文章锦绣，阅卷时学政大人边看边叫好。听说动了收徒的心思。收徒？那可是学政大人啊！真拜了师，考个巨人都指日可待。喏，那就是沈继文。按手嘛，傲点也正常。学政大人到，知府大人到。诸生勤学上进，不负皇恩。他日为官一任，造福一方。王明远。季文，学生在。你此次文章锦绣，心性沉稳，是可造之才。今日借着簪花宴，老夫欲收你为入室弟子，你可愿意？学生沈继文，承蒙恩师不弃，愿执弟子礼，倾听教诲，永志不忘。好，好。恭喜学政大人喜得家徒，恭喜沈师兄。学政的入室弟子，这条客场路上，往后绕不开他了。刘大人喜得爱徒，本官也趁此添一喜，明远。你自县市府试按手，再到此次院试第3，学生在。根基扎实，心性坚韧，更难得那份务实济民之心。王明远，你可愿拜本官为师？什么？知府大人也要收徒？收那个农家的王明远？知府是正4品实权父母官，比学政还重，几年从没收过弟子，上头还有个第2名呢，样貌俊朗，也没轮着，偏偏是他。拜一位4品大员为师，这就像前世一座大城的市长要收你做徒弟。
学生王明远叩谢恩师厚爱，愿执弟子礼，终生聆听教诲，绝不敢忘。好，起来吧，稍后我再与你详谈。好一个双喜临门！今日长安府文运昌宏，吾与知府大人同天家图，诸位共饮此杯。恭贺沈师兄，恭贺王师兄。为什么是我？崔知府到底图什么？郑兄、刘兄，出去若见到门口那2个身形魁梧的汉子，是我2位兄长，替我带句话，崔大人留我细事，让他们稍等，莫急。明远兄放心，包在我们身上。王秀才，大人请您移步后堂叙话。这破天的机遇，背后到底藏着什么？坐吧，不必拘礼，往后私下里唤我老师即可。明远心里可是憋着一个疑问，为师为何要收你？学生惶恐，不知何德何能得老师青睐。他日你若金榜题名，步入仕途，想做个什么样的官？学生愿做一个能造福一方的官，不求青史留名，但求问心无愧，让治下百姓的日子能好过一点。好，那若你治下豪绅勾结私利，侵吞赈灾粮款，饥民遍地，你当如何？彻查此案，收集证据，按律严惩，开仓赈济。若这豪绅背后是州府上官的姻亲，牵着某位大员的门生故旧，你一封弹劾递上去，扳不倒人，反被倒打一旁，斥你诬告上官，扰乱地方，你又当如何？你可知我与府学的柳教仪是多年故交？柳教仪，刘老头对你推崇备至，说你天资应物，性沉稳，胸有丘壑，那份务实济民的心思，远非寻常死读书的学子可比。可他更清楚，这官场不是凭一腔热血和满腹之虑就能畅行的。他自己就是前车之鉴，他怕你重蹈他的覆辙，一身抱负，最后折在这官场清壤里。所以他不是让你学吟诗作对，是要教你如何在不违本心的前提下，把想做的事儿真正做成。学生明白了，谢老师收留，更谢柳教仪的再造之恩，此恩此情，学生没齿不忘。起来吧，刘老头眼光不差，你也确实值得他费这番心思。那为师再问你，在你看来，我是个什么样的人？这个问题，答对了是造化，答错了。说说看，在你眼里，为师是个什么样的人？老师为官清正，心系民生，是办实事的好官。小滑头，刚拜师就学会拍马屁了。在旁人眼里，我崔显正不过是个八面玲珑、善于钻营的圆滑知府，甚至有人觉得我贪图享乐，是个脑满肠肥的庸官。那些人只看得到表象，看不到我一个庶出旁支凭什么走到今天。为师半生为官，领悟最深的一句：7分做人，3分做事。这3分做事是根本，没有拿得出手的政绩，一切都是空中刨戈。就像这次蝗灾，若非为师采纳你的策论，调度平息，保住粮产，我再会做人，上面也不会高看一眼。可光会做事远远不够，这官场等级森严，关系盘根错节。为师出身世家，母亲却只是个不受宠的姨娘，族里那些嫡出的兄弟，起点比我高，科举名次比我强。如今呢，大多还在5、6品上打转，有人早被排逼出了官场。而我一个庶子，官至4品知府，手握实权，靠的就是这7分做人。埋头苦干，功劳被上司轻易摘走，仗义直言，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，断送前程。不懂变通，一条道走到黑，只会撞得头破血流。该争的时候要争，该让的时候要退，该借力的时候毫不犹豫的借。既要守住底线，又要懂得变通，这分寸的拿捏就是做人的功夫。刘老头怕你成为第2个他，空有满腹经纶，一腔热血，却因不懂这个道理，最终壮志难酬，所以他才把你托付给我。当然，为师收你也不全是看刘老头的面子。县市府事按手，院士第3，那份蝗灾策论务实可行，切中要害，你确有其才。从今往后，你是我崔显正的门生，你我师徒一体，荣辱与共。老师教诲，
学生铭记肺腑。对了，听说你家人近日也到了府城，后日为师修术，正好办个正式的拜师礼，带家人一同来观礼。为师要请遍长安的故朋旧友，让他们都见见我这新收的好徒儿，顺便把为师之前送出去的礼，这回也收回来点儿。学生遵命，学生告退。哦，明远啊，为师收你还有一个主要原因。老师还有何吩咐？你这孩子长相俊朗，气度沉稳，颇有几人为师当年初入仕途时的风采，都是一表人才，俊朗不凡呐。太乙真人和珅，好像还真是一个模子刻的。啊，老师过誉了，您当年定是比学生更俊朗几分的。三郎，你那个姓郑的同窗跑出来说，你被知府大人收徒了。知府大人啊，那不是比县太爷还大好几级？咱家三郎一步登天了！大哥二哥，轻点，胳膊要断了。是，崔大人收我为徒了。此事多亏府学的柳教外，是他在崔大人面前替我引荐。刘老先生，大好人啊！挑个日子，全家都去给他磕头。知府大人凶不凶？胡子长不长？收徒要磕几个头？崔大人挺和气，后日办拜师礼，师傅请咱全家去观礼。爹，咋才回来？是不是知府大人为难三郎了？爹，天大的好事儿！知府大人收三郎当徒弟了，亲口收的。收徒，知府大人收咱家三郎，我的老天爷！好啊，祖宗保佑，刘老先生大恩大德。娘，知府大人收三郎当徒弟了。知府大人的徒弟，我的老天爷！我的个皇天大老爷哟！这是咱家祖坟冒青烟了！三郎，好样的！三叔最厉害，三郎，这是天大的恩情，后日拜师宴不能丢你的脸，更不能让知府大人觉得咱不懂礼数。咱一大家子去观礼，总不能还穿这身旧衣裳，得置办新的。明早老大媳妇跟你娘带上虎妞置办去东市，钱别省，该花就花。三郎，拜师礼送点啥好？总不能空着手去磕头。爹，师傅位高权重，寻常金银入不了他的眼，反倒显得俗气，咱家也负担不起。不如送些家乡土仪，礼轻情意重，也显咱们朴实真诚。好，就按三郎的来。大牛二牛，明日跟我一起去办。是。海大娘，你说三郎这运道是不是太好了点儿？瞎说啥？那是咱三郎有本事，读书用功。县按首、府按首，院士第三，如今又成了知府的徒弟，这也太像做梦了。回去真不烧点纸谢谢祖宗？前日才说不烧的，可这心里咋就这么不踏实？去趟张家，请张伯父和文涛兄来，就说我有事相商，路上给自己买点吃的。明远兄，天大的喜事！知府大人收你当徒弟了！我的老天爷，快开门，快开门！我就知道你是文曲星下凡。文涛兄，轻点，轻点。路过复兴楼，顺手买了只招牌烧鸡。明远贤侄，知府大人的入室弟子，这可是天大的荣耀，前途无量啊！三叔，张爷爷和文涛叔给我买了好多好吃的，可不是我主动要的。下次再有这种带话的活，还记得安排我去。贤侄急匆匆把我们叫来，说是有事相商，可是遇上什么难处了，尽管开口，只要伯父能帮上忙的，绝无二话。伯父，文涛兄，
今日请你们来，是想做一桩生意。这茶咋长金点子了？发霉了吧？这是茯茶，这是精致的茯茶。伯父好眼力，这满身的金花是我费了月余功夫一点点养出来的，压成砖，耐存耐运，越沉越纯，最适合销往西北。贤侄，你可知道边关那些游牧的部族一年要吃掉多少这样的茶砖？你这一味能顶寻常茶货10倍的价。一条西北商路的茶才刚刚开始。这茶汤鲜涩厚甜，菌香满口，一点土腥味都没有。这金花茂盛的能盖满茶饼，这品相，市面上那些精致茯茶跟它比就是泥巴。是比咱商队卖的那些好喝，没那股怪味了。你个憨货，这叫金花，是茯茶的精华。这茶放到长安城一品香去，20两银子一斤，还有价无市。贤侄，你老实说，这茶哪儿来的？莫非是你弄出来的？伯父慧眼，这茶是我闲暇时琢磨出来的。真是你？这方子也是你？其实不难，关键在控好发酵的温度和潮湿，环境把住了，金花能发到90%以上，苦涩自然就少了，口感也纯。靠天吃饭的精品茯茶，稀少、昂贵还不稳定，做起来麻烦吗？耗时长不长？成本比寻常茯茶高多少？核心就是控温控湿，建一间专门的发酵房，比自然发酵还能省时间，品质又稳，成本高一点，可比起卖价几乎不值一提。贤侄，此物非同小可，你今日喊我们来就是为了它吧？你信得过我张家？伯父也给你交个底。从选材、制作到售卖，我亲自盯着，找最信得过、嘴最严的伙计来做，绝不让方子泄露半分。所得收益，你7我3。伯父，这万万使不得。人工铺路、售卖管理，哪一项不是您费心？我不过出个点子，5-5分成，也是我占了天大的便宜。您若再让，我实在不敢应征，只能另寻他人合作了。信性纯良，知恩不贪，难怪柳教义和知府大人都看中他。好，贤侄仁义，就依你5-5分成。这生意，伯父一定给你做得红红火火。对了，伯父，文涛兄还有一事。贤侄请讲。明日，知府大人将在府衙为我办正式的拜师宴。师傅交代让我请信得过的亲友一同观礼，我想请您和文涛跟我家人同去。届时，长安府不少官员和世家人物都会到场。和长安府的官员世家同席，我张家几时摸得着那门槛儿？明远贤侄，这如何使得？我们只是商贾之流，会不会给你惹来闲话？伯父不必多虑，这也是我师父的意思。他说办一件事就要把目的做到最大。这茶叶生意要做大，总免不了和方方面面打交道，提前混个脸熟，总归是好的。贤侄，大恩不言谢，这情伯父记下了，张家记下了。日后但凡张家用得着的地方，刀山火海，绝无二话。这哪是知府大人的高徒，这是我张家的贵人，天大的机缘。明远兄，我爹说了，拜师宴上绝不能让人看清了。这可是我爹压箱底的宝贝，平时都舍不得用。替我谢过伯父，这里太贵重了。你是不知道，给你爹你俩哥买身合身的衣服有多难，跑遍东市成衣铺，掌柜一瞧他们那身板，这胳膊这腰比2个汉子捆一块还粗，现成的衣服根本套不进去，最后没法子拆了线，硬加宽半尺布，多掏了5成银子。娘，要不我还是穿旧的吧，这新衣是跟捆粽子似的，喘气都费劲。不行，知府大人面前穿得破破烂烂，给三娘丢脸，再不得劲儿也给我忍着。还有你俩，
待会儿把脸给我洗干净，别油光满面的。三郎，见了知府大人，是作揖还是磕头？爹，作揖就行，不用磕头。王公子来了，快请进，大人吩咐了，您和家人朋友都随我来。崔大人，这又是办的哪一出？去年纳妾才刚热闹过一回吧？老兄，这你就不懂了。城东李大人家那条养了10年的老狗，生了一窝崽子，都摆了流水席收礼呢。师傅那晚说的收礼，原来是这么回事。把每个人都照顾得舒舒服服，师傅这7分做人的本事，才是真难。王公子，大人请您移步正厅，拜师礼即将开始。吉时到，请王公子入席。吉时已到，弟子王明远上前，奉束修。弟子叩首，礼成。为学当勤勉，为人当方正，为师赐你表字，仲墨。居中守正，审时度势，进则守正辅正，不成口舌之快。学生谢恩师赐字，定当勤学修身，不负师恩。恭喜师傅高同知李大人，主管刑名钱粮，性子耿直，最重食物。师傅在替我铺路，这些人脉就是全家日后的靠山。王家老哥不必拘礼，快请坐。你们养出如此灵儿，实乃劳苦功高啊！大人言重了，三郎能拜您是几辈子修来的福气，以后该打打该骂骂，我们绝无二话。哈哈哈哈，这2位是明远的兄长吧？龙精虎猛，这般体魄真是少见，可有从军报国之志？本官来日或可代为引荐。大人，我愿意，做梦都想。您得空提点提点就成，不强求，不强求。好，有这份心气就好，此事容后再议。一个山野寒门，哪儿来的这等东西？大人，可是这砚台有何不妥？是偷的。金宝老哥，等虎妹年岁到了，嫁给我家文涛怎么样？你放心，虎牙嫁过来，我们全家都对她好。文涛这臭小子敢欺负她，我亲自打断他的腿。就闺女这体格，还用张老弟出手？好，好，这件事就按你说的办。张老弟，你以后可别改口，不改，绝不改。
就盼张老弟回去以后还是这般爽快。爹，我……你什么你？虎丫多好的姑娘，能看上你是你的福气。完了，这辈子再也不能一个人吃一整个肘子了。这拜师宴还附带定亲服务。哦，看来本官这拜师宴还成就了一桩姻缘，双喜临门啊！明远，你的路可不止在这清水村。王老哥，痛快！就后日，我让孩他娘请府城最好的媒婆，先把亲事定下来。成，张老弟爽快人，我回去就准备。王家三郎如今是知府大人的亲传弟子，前程似锦，得趁热打铁，晚了怕攀不上这高高枝。女红不会，算账不会，饭量顶俩壮劳力，这身板，附近哪家婆家敢要啊？三郎真不用买点像样的，人家是有学问的先生，就送腊肉咸菜，会不会太寒碜了？娘，柳教育为人清正，不喜俗物，带咱自家做的腊肉腌菜，再带点新磨的玉米面，教育兴许还能尝个新鲜。对，刘老先生是读书人，讲究的是个心意，咱农户就送农户人的实在。是王公子来了，快请进，老爷已在堂屋等候多时了。学生王明远同家人拜谢教育大恩。刘老先生，我们全家来谢您老的大恩大德，使不得。快请起。王明远能有今日，是他自己勤勉向学，老夫不过略尽绵薄，引荐一二罢了。都是自家产的，好，这份心意着实难得，老夫收下了。谢谢您老，三郎能有今天，多亏了您。十儿，你收成了。明远，可否随我到书房坐坐？我让仆人给令尊和家人上些点心瓜果。不用，先生您忙，我们在这歇着就成。明远，有些话，老夫只能同你一个人说。明远，将你引荐给崔大人，事先没跟你商量，为师心里一直不安。你会不会怪为师自作主张？为师蹉跎半生，也曾意气风发，想凭胸中所学经世济民。可这世道风霜，冷硬如刀，官场轻徭，一步踏错，步步踏错，满腹经纶，最后只困在这府学一隅，教书育人，了此残生。其政府崔师客立足，周旋大陆，这么难请你好师傅。武忠刚难行，有时比满腹才华更要紧。你要真心信他，视他如师如父，切莫因他行事与你不同，可明白为师的苦心。不信。学生王明远叩谢教义再造之恩，此事学生心中从未怪过教义分毫。崔大人待学生恩重如山，学生必视之如师如父，绝不敢有半分不敬与疏离。好孩子，起来吧，你明白就好，不怪老夫自作主张就好啊。拜师之后，你有何打算？学生先回家休整半月，之后返回府城，进长安书院，潜心备考，3年后的乡试。为师早年也在那里执教过几年，你以院士第3入内院甲班，安心读书便是，3年足够你厚积薄发。三叔，你眼睛怎么红了？
没什么，就是起风了。闺女啊，明天见了张家小子，可千万收着点力气，别把人家吓着。他爹，张家那小子真能看上咱家虎妞，别是你俩酒桌上喝高了说的胡话，回头酒醒了再反悔。反悔？他敢！酒桌上拍胸脯的话，吐口唾沫就是个钉，身子结实。张家小子白白胖胖，看着就有福气，配咱虎妞正好，这叫互补。做自己就好，别管别人怎么说。白白的，像刚出锅的大白馒头，想咬一口。这可咋办？爹，您这也太突然了吧！我怎么就有媳妇儿了？准备什么？虎妮儿那丫头多好，力气大，能干活，身子结实，一看就能生养。配你这懒货正好，省得你一天到晚就知道吃。我不是嫌弃，就是有点懵。跟他在一起挺有安全感的，以后分他一半吃的，一大半也行。送啥信物好啊？这可咋办？唉，这可咋办？这可咋办？哎呦喂！恭喜王老爷，天赐良缘，佳偶天成，王家小姐旺夫益子的好命格啊！王老哥，叨扰了，叨扰了！张老弟，快请进，整挺好，整挺好。吉时已到，双方见礼。这门亲事正式定下啦！请新人互赠信物，情定今生。喏，给你，这是我家杀猪攒下的猪筋骨，辟邪壮胆。你小时候胆子小，带着，以后给我胆子大点儿。拿着，姐罩着你。谢谢虎妞，我一定好好带着。好，辟邪镇宅好兆头。张少爷，您的信物呢？虎妞，给我跑遍了整个长安城，把最好吃的点心铺子都买了个遍，芝麻糖、蜜三刀、桂花糕、龙须酥，你尝尝喜欢哪种？以后我天天给你买。这么多，都给我？都给你。虎妞，你吃。谢谢。你也吃。我看你俩都不吃，以为你俩不爱吃肘子尖了。老弟，这亲定了，良辰吉日，咱得早点挑了。往后谁再敢欺负你，你跟我说，
我揍他！王家这门亲，怕是又要出名了。听说了没？王家老三在考场上突发急症，快不行了，全家老小跟被狼撵似的，一股脑全奔府城见最后一面去了。过时消息了，前日就传信儿回来，是建宏王家日子红火。回头赵大嫂回来，我告诉她，看她不骂你3天3夜。我的老天爷！报喜的衙役！报喜？咱村谁家能惊动衙役？还能有谁？王家老三，他不是去府城考院试了吗？秀才，是秀才老爷啊！衙役上门报喜，那准是中了。快去王家报信儿，他家男人全不在，就剩女人娃娃。再去请村长，得有人助蜀。彩凤妹子，快出来！报喜的衙役来了，你家三陵中秀才了！真的，没听错，千真万确，锣鼓都进村了，正往你家来。娘，柜子最底下那个红布包，还有铜钱罐子，都拿出来。三叔是秀才老爷了，三叔是秀才老爷了。彩晃侄媳妇儿，天大的喜事儿，咱老王家祖坟冒青烟，出秀才宫了。捷报！贵府相公王明远高中长安府院士第3名，荣膺秀才功名。第3名连捷啊，这名次顶日可待。官爷辛苦，一点茶水钱不成敬意。恭喜王老爷，秀才相公前程似锦。同喜同喜，都来沾沾喜气。秀才才第几步，相识连晋，那可是举人老爷。等王家那几位回来，这清水村要变天喽。三郎，这才刚开始。老少爷们儿，咱清水村祖祖辈辈土里刨食，大字不识一箩筐，如今出了个正经的秀才公，还是第3名。全凭村长叔做主。金宝兄弟远在府城，这祭告祖宗的事儿不能等，咱替他办了，替整个老王家办了，都回家带上纸钱元宝，给祖宗捎个喜信儿。好，应该的，给祖宗报喜去。这是金宝爹娘的坟，大伙儿都搭把手，给2位老人家多烧点，让他们在下面也风光风光。叔，婶子，你们那好孙子明远考中秀才老爷了，还是第3名，给老王家挣了天大的脸呐！烧，使劲烧，让祖宗高兴。那坟上咋冒烟了？我的老天爷，这是啥？祖坟冒青烟，是祖坟冒青烟啊！看见没？怪不得三郎能中秀才，还中第3名，根儿在这儿。这是祖宗显灵，咱老王家要出大人物了。这么粗的青烟，这哪是普通的祖坟冒青烟？三郎这是要中状元的兆头啊！王家，难道？这是为师随手记下的东西，你带回去看看。老师，
这哪是随手记下？你寄入我门下，这些迟早传给你。多看批注，多想为师为何如此做，切记不可外传。日后那些虚礼不必再送，你我之间不必见外。府城酥香记的芝麻酥绿豆酥，我记得你爱吃，路上垫肚子。伯父，那符茶方子要是做出来，能识文断字、会写会算的帮手，我这2位同窗信得过。贤侄放心，作坊选址、招人采买，我亲自定，咱55分成，就等年底分红的好消息。都齐了，上车，出发！海大娘，你说咱家这回算不算真熬出头了？三郎都成秀才老爷知府大人的徒弟了，这还不算？我说的是钱。三郎往后进书院考举人，哪样不花钱？光靠卤肉铺子那点进项，我这些天愁得睡不着。不过现在好了，你没听长老弟说的符茶生意，55分成，那茶要是做出来能卖大价钱，年底分红，说不定比咱家卤肉铺10年赚的都多。真能分那么多？三郎想买啥书买啥书，虎妞的嫁妆也能置办得厚厚的。那上次答应祖宗的西域纸扎侍女1两银子一个，回去真买她一沓烧烧？娘嘞，赶个路还背这么大口锅，搬家呢？娘，颠了一场，中午做点带汤的烩麻孝咋样？吃着舒坦也顶饿。行，虎娘儿，把昨儿的肉臊子拿来，多放几勺，卤肉也切碎烩进去。路上累，都吃好点儿。这谁家在做啥呢？香的我这饼跟嚼土似的。几年前，这家人连一口热汤都喝不上。这一家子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落地无声，腰背笔直，这老头不简单。爹，这老爷子是练家子，脚下有功夫。这位老哥叨扰了，不敢，老哥有啥事儿？赶路乏了，胃口不佳，闻着你这味儿，倒有了几分食欲。能否允我一碗？价钱好说。嗨，
就一口符石，值当啥钱？老哥不嫌弃，我这就给你成。出门在外都不容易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！一碗面食哪值这么多？快回去！你们人多碗大，匀我一碗，自己就不够了。这点银子算我的心意。这味道比府里厨子做的还香。大叔，给我也来一碗，我胃口小，一小碗就行，我出一样的银子。这胖公子怎么和张文涛有7分像？2碗面4两银子，这也太大方了。来，开饭开饭！香，真香！娘小姑，你们手艺太好了。老哥，多谢款待，这是我这一路上吃过最舒坦的一顿饭。嗨，粗茶淡饭，不值一提。一锅吃食能勾住这样的人物，这是门大生意。上车，继续赶路。看来这2日，爸是要跟这2家阔人同行了。他们到底是什么来头？飞鸟离巢，成群逃窜，又出大事了。爷，这地方看着真够瘆人的。老大、老二都打起精神，看紧牲口。给老子停下！不对，这动静不是山崩，是地震。快下车！爷爷大哥，离开马车，找开阔地，躲开山崖，是地龙翻山。海他娘，我控着马，你带三郎他们快跳车，快！娘，三郎，虎妞，周儿。再晚一步，再晚一步啊！娘别怕，人没事就好，人没事就好。完了，路被堵死了。出身军务几10年，从没见过力气这么大的人。小心！
别管马车了，快跑！我瞧见爹他们躲进山坳了，应当无事。等落石小了再回来救人。爹，三郎！小哥，你这身力气，要救人或许还有一线。挪开他，我来。完了，全完了！我的货全在外面，那是我一家子的命啊！我兄弟就在我旁边跑，一块石头砸下来，我连拉他一把都来不及。与其在这里哭货物、哀悼同伴，不如先想想怎么活过眼前这一关。我数过了，这里一共14人，手头有多少水和吃的，就决定我们能撑多久。那边岩缝渗水，水暂时不缺，真正要命的是吃的，省体力。只要他们平安，一定会来救我们。现在二哥和大嫂在外面，摸一摸四周石壁，有没有薄弱的地方？但都记住，绝不能贸然去撬，再踏一次，谁都出不去。爹，跳车那下伤着哪儿没有？没事儿，左腿磕青一块，骨头结实着呢。四周不是死岩，就是碎石堵的岩石，撬不动。跑得急，我只揣了银两，那种时候谁会带着吃的逃命？狗娃，你在干嘛？我在吃饼啊。吃饼？被困在这儿，你哪来的饼？就从包袱里拿的。三叔，我害怕，一慌就想吃点东西，对不起。你抱出来的是大嫂早上烙的那包饼？一大包呢，我怕浪费，就顺手。省着点吃，这一包够我们14个人撑好几天。绝处逢生，这孩子一个顺手救了我们这14口人。饼能撑几天，撑不到救援，一样是死。这石头还在动。出不去了，我们要死在这儿了！都别慌，我们有吃的。我侄子带出来一大包烙饼，还有水，省着吃，够撑3、4天。老天开眼，谢谢小兄弟，王家是咱们的救命恩啊！好小子，咱老王家做不出只顾自己、藏着掖着的事儿。非常时候，先委屈家里人了。王公子，那饼按最省的量，够14个人吃几天？20多张，一人1天小半张，加上水，勉强撑3、4天。时间不宽裕，也不算短。食物交给我的人管，2个丫鬟，2个护卫，都有力气，懂规矩。你们定量给，我们按人头分，你们在旁盯着，既公平也防哄抢。公子考虑周全，就这么办。三郎，狗娃，你们在吗？是我娘，是二叔。娘，我们在里面，都没事。狗娃，你们咋样？受伤没？你爷呢？爷腿磕了一下，不碍事。奶、三叔、小姑都在，我们有水，还有我娘烙的饼。有饼，好，人没事就好。你们等着，我们这就搬石头救你们出来。二牛兄弟，稍安勿躁。天已黑透，看不清巨石结构。地龙翻身之后余震未决，贸然动手，再塌一次，里头的人就全完了。二哥，老丈说的对，我们有水有粮，暂时安全。你们找个稳当地方躲好，天亮再动手，千万别冒险。好，三郎，听你的，天一亮就动手。
阿大、阿二，你们守前半夜，盯紧外头动静，其余人歇着，省体力。一个被困山坳的胖公子，带着丫鬟护卫，遇上他发却比谁都冷静，一开口就是分粮，还只手稳人心。他到底是什么人？爹娘，三郎，你们还好吗？都在，都没事。二牛，石头能弄开不？爹，这石头太大了，跟座小山似的，死死卡在口子上。我和大嫂使了全力，纹丝不动。完了，真出不去了。这么大的石头，神仙来了也搬不动了。诸位莫慌，这种情况我曾在古籍中见过，可以用火攻。火攻？堆大量柴火于巨石之下，引火焚烧，待石头烧得滚烫，再泼冷水上去，时遇冷骤变，必生裂纹，甚至崩裂。好主意啊！公子高见。对，烧它，烧裂它。公子此法理论上确有道理，可这里是山坳，三面环壁，就巴掌大的地方，出口一旦燃起大火，浓烟无处可散，只会倒个进来。我们困在里头，用不了片刻，就得活活呛死。二哥，你听我说，这坳口是被巨石堵死了，可地面是软的，全是土，没有大石头。土咋了？我们挖地道，你们从外往里挖，我们从里往外挖，两头对着挖。土这么松，挖起来不难，只要通一条能爬过人的道，咱就能出去。地道，这万一挖着挖着碰上大石头咋办？是有这风险，可眼下这是最可行的法子。我们有水有饼，省着吃能撑几天，运气不太差，一天最多2天就能挖通，总比干等着强。对呀，挖地道这法子靠谱。二牛，听见没？赶紧找家伙事挖。听见了，爹。可这荒山岭的，上哪儿找趁手的家伙？用手刨，用棍子捅，得刨到猴年马月去。二牛，咱那辆车是不是还在？那上面有锄头，还有铁山头。啥？大哥，你说啥？车上咋会有那玩意儿？大牛，你带锄头、铁山干啥？三郎是去府城赶考，又不是去开荒。娘，我就想着，万一咱在府城租的院子够大，后头有块空地，我还能开片菜园子，种点葱，种点盐荽，省点买菜钱嘛。大哥，你光记着开菜园子省钱，我让你把家里那石镊子带上，路上给三哥抹点芝麻糊，你死活不干，说太重牲口拉不动。现在锄头铁锹你倒记得清清楚楚，你就是偏心眼儿。那石镊子是比锄头沉多了嘛？再说我和三郎也不爱喝芝麻糊。有工具了，二哥，锄头铁锹先滴半截进来，从现在起两头开挖，记住我说的位置，别挖偏。好。出来了，都出来了，没事就好。王公子临危不乱，智计脱困，佩服。此番脱困，全赖王公子妙计与王家诸位相助，此恩容后必报。同舟共济罢了，公子和老夫言重。这路怕是10天半月都通不了车了，人走都难。此地山石松动，恐再塌方。府城那头地势平缓，受损最轻，尚可通行。不如先折返府城，等路通了再做打算。对，这位公子说的在理，先回府城安全。这鬼地方，多待1刻都瘆得慌。府城，那家呢？爹娘，家里二嫂他们。爹娘，三郎，你们跟大哥大嫂先回府城，爹的腿不能耽搁，得赶紧寻大夫。
我回清水村。二牛，这路你怎么走？到处是石头，还有山崩的线，你万一出个好歹，娘可怎么活？我腿脚快，身子灵，这些石头挡不住我，爬我也爬回去。彩凤一个人带着俩孩子，朱妮儿还小，朱娃才那么点大，这么大的事儿，家里没个男人不行。我不回去守着他们，我死都不安心。家里那几间土房，二嫂和2个孩子，到底怎么样了？都怪我这条不争气的腿，拖累了大伙儿。爹，这路走不了了，我一个人回去。翠凤还有猪妞、猪娃都在村里，我不放心。爹，您别自责，要不是您当机立断跳车，这一车人指不定翻成啥样。二牛这几年练武，身手好，跑得快，一个人目标也小，比咱们一大家子挤在这儿动弹不得强。爹您放心，家里刚盖的新瓦房最结实，应当没什么事。二哥你放心去，我力气大，能护着家里人。还有我能帮忙搬东西。若是我的家人都还在，该多好。好，二牛，爹不拦你了。路上眼睛放亮，手脚麻利点，见到彩凤他们，替爹娘报个平安。嘿，爹，我记住了。二牛，拿着。大哥，那你们路上咋办？没事儿，我还有一把备用的，我怕万一坏了。二哥，带上路上垫垫肚子。还有件事儿，你回村会经过永乐镇，去蒙穴看看赵夫子。他孤零零一个人，这么大的动静，我实在放心不下。若是他伤了病了，你别管他推辞，直接背回咱家。三郎放心，我一定去看赵夫子，能带回来，我背也把他背回咱家。娘，二嫂还有猪妞、猪娃会没事的，对吧？会没事的，一定会没事的。你二嫂能干，老天爷会保佑他们的。三叔，小猪娃那么小，会不会被吓哭啊？都别瞎想，二牛回去了，有他在，天塌不下来。前世那场阵又压上来了，这么多人都往府城去，府城装得下吗？吃的喝的可咋办啊？府城怕是要乱套了。才拜师没几天，可师傅真心相待，他这会儿扛得住吗？王家从丰峪口折返，进城寻医投亲。检查有序，兵子不乱，府衙反应够快，师傅稳住了。王公子，山高路远，此番共历劫难，也算有缘，在下就此别过。此物你收好，日后若来京城，凭他到最大的酒楼望月楼寻我，我请你吃全京城最好的烤鸭，和那日的烩麻食一般好吃。对了，我叫林木南。此番脱困，多亏王家诸位，尤其令郎二牛兄弟救了老夫一命，此恩老夫铭记于心。老夫有一不情之请，可是报王家在清水事了，定当登门拜谢。老张言重了，那种情况换谁都会搭把手，拜谢万万使不得。既如此，山高水长，后会有期，诸位保重。
三郎的师傅，动作真快啊！能在这么短的时间稳住一座城，师傅这份本事绝非寻常官员可比。你们可算回来了！听说路上山崩了，我以为虎妞你没事吧？我担心死你了。哭啥哭？我这不好好的吗？胆小鬼！金宝老哥，快进屋，去回春堂请刘大夫。这光景，大夫怕是请不动。罢了，我亲自跑一趟。张伯父，我跟您去。文涛兄，府上可有安静的书房，借我一用？有，我爹的书房空着，我这就带你去。灾民越来越多，粮、水、住处疫病，真正的难关才刚开始。那场灾难换来的经验，这一世或许能救人。安民告示，沿街宣讲，稳住人心，设集中安置点，分生活区、诊池隔离区、物资发放区。入区者发登记凭条，开仓放粮，凭条按人头定量，专人监督，防冒领哄抢。问题不大，静养半月即可。我去趟府衙，现在就去。仲墨，你没事？路上可曾遇险？师傅，学生斗胆写了些救灾浅见，或能帮您查缺补漏。隔离。分级处置，以工代精。仲密，这都是你想出来的？学生只是有感而发，结合路上所见，还有杂书里的前人经验。胡乱写，条理清，切中要害。这隔离分级，以工代烟，简直是神来之笔。为师这几日千头万绪，处处漏风。你这册子如同一盏明灯。灾情如火，来得太及时了，堪称救命之策。此策若周边几府参照实行，必能遏制灾情，减少伤亡。待灾情稍定，为师定要为你请功。师父，学生献策只为救灾，不为功劳。你的心意，为师明白。不过，救灾千头万绪，眼下最棘手的，除了人命，便是这粮价。衙门这几日接了好几起抢要伤人的案子，不等瘟疫来，城里就要先乱了。师傅，这等奸商囤积居西，发国难财，速派衙役查封粮店，开仓放粮，雷霆手段之下，看谁还敢作乱！傻小子，为师刚夸你有天赋，你这想法又落回戏文话本里去了。杀伤放粮，听着痛快。是取死之道。你当那些粮商背后站着谁？是行省豪族，是京里的勋贵，甚至是朝堂大人物家的家奴，牵一发动全身。今日查封一家，明日就有人在布政司参我苛待商贾，后日弹劾的奏章就飞到御前，到时候别说救灾，我这颗脑袋都得搬家。更要紧的，那些真正握着大量存粮的，会立刻武警粮仓暗中串联，彻底断了粮路。那时满城百姓吃什么？饿殍遍野，民变四起。第一个被推出去砍头谢罪的，还是我崔显正。学生，没想那么深。为师今日教你为官第一课，消息灵通为根基，罪证在握方为道，分化瓦解，借力打力。你以为这几年长安知府是白当的？哪家账目不清，哪家行过贿，哪家偷逃税铸，他们那些见不得光的勾当十之七八都在我这儿存着底。明日我先私下召见几个根基浅、胆子小的粮商，不提粮价，税吏复核旧账，发现他家账目有些小出入，再顺一句：灾情当前，若主动捐粮济民，过往那些书售，府爷自然可以酌情考量。他们怕，为了自保，为了戴罪立功，会立刻主动捐粮，把价压下来。等这几家带头压了价，我再公开召集所有大粮商议事，当众表彰带头的深明大义，给他们戴上高帽。再问其余人一句：
诸位可愿落于人后，谁不跟，谁就是对抗官府不顾大义。他们背后的主子也绝不许自家当这个出头鸟。不用查封意见，良家自落，良缘自来，他们还得求着我主动捐粮以表忠心，这才叫用规则去对付规则。记住，凡事留一线，敲打要狠，台阶也要给，让他们知道疼，知道怕，也看到有利可图的路。这份救灾册为师连夜完善，明日便施行。你也累了，回去歇着。救灾千头万绪，梁家的事了了，后面还有的忙。字字句句，学生铭记于心。师父，您千万保重住身体。师父怕的从来不是梁家。10亿。谁呀？是山精野怪！还好，镇子没事，清水村应该也差不多。夫子，您醒醒，是我。夫子别怕，真是我，王二牛，明远的二哥。我从府城赶回来的，我爹腿伤了，回城瞧腿。我娘、大哥、大嫂、三郎、虎妞、狗娃都好好的。三郎不放心您一个人，特意让我回来看看您。真是二牛？千真万确。对不住夫子，吓着您了。你这孩子，跟山里成了精的黑熊似的，回来就好。明远他们没事，我就放心了。夫子您多保重，我得赶紧回村了。快去吧，快去吧，路上小心。坏了，光顾着说话，忘了让他把这一身收拾收拾。这副熊样摸黑回去，家里的媳妇儿孩子，怕不是又要吓晕一片。彩凤，珠妮儿，畜生，还敢来！采访是我。哎，岳父，是我，二牛啊！采访当心，这畜生道行不浅，能口吐人言，还会学二牛的声音乱人心神，莫被他迷惑，全力出手！该死的黑匣子，白天来村里偷粮，晚上还摸到我家来。爹，我放下路，你剁脑袋！彩凤，真是我，你屁股上有颗红痣，左边黄豆那么大。爹，这熊精连这个都知道，他是不是会读心术？妖孽，还敢用邪术窥探，受死！白日那头熊瞎子进王屠户家了，快抄家伙，别让他跑了！大妖怪啊！快绕道啊！大妖怪！真是头大黑熊，他咋还穿着衣服？成了精当然要穿衣服。好家伙，还能站着打！都别动手！是我，王金宝家的老二王二牛啊！二牛，我就回个家，
差点被自己媳妇儿和老丈人当妖怪给剁了。那真进村偷粮的黑匣子，眼下还在山里头呢。二牛，你出去3天2夜，到底上哪儿了？那山里的东西可不止一头熊。众仙，下午申时出客，巡抚和3边总督大人就到府城。3边总督也来？2位大人此行，一是巡查灾情，2是要亲眼看看咱们长安府这套救灾新法，准备在整个秦山省整推广。总督亲临，这是天大的机遇。那份救灾册，为师已整理成册，快马速送巡抚，据说已经直达天庭。秦山行省按察使司有位老大人，年纪到了，马上荣休。这个位置盯着的人不少。可这次救灾，长安府是标杆，是头功。只要在巡抚和总督面前把这场戏唱好，这按测使的位置，为师未必不能争一争。按测使主管一省刑名监察的3品大人。这半月，咱们实打实拼了命、流了汗、做了事，可光埋头做事不行。上官日理万机，未必事事看在眼里。既要能低头拉车，更要学会抬头看路。接下来这半天，拉车的辛苦，看路的本事，咱们师徒俩都得亮给2位大人瞧瞧。师傅这副鞠躬尽瘁的样子，本身就是一出戏。学生明白？好，随我来。这台戏唱好了，为师是3品按察使，总督亲临，非同小可。咱们把这本子对一遍。师傅到底想怎么唱？师傅，这袍子上是狗屎！半晌，这可是为师特意留着的宝贝。前几日去南城塌发处查看，一跤摔进泥坑，旁边正好有条野狗刚拉的热乎的。当时就想，这身行头早晚派上大用场。果不其然，这道具准备的也太硬核了。明远，你看为师现在够不够憔悴？师傅，学生看了都心疼，巡抚大人见了定会动容。那还愣着？把你那身干净衣裳换了，挑最破的那套，脸上抹抹，越憔悴越好。记住，你现在不是秀才相公，不是知府门生，是跟着为师日夜操劳，累得快散架的小淑亲。苦肉计做到这份上，怪不得人家能当知府。来了，都打起精神，不，打起违密的精神。半年前述职，他还是个白胖富态、说话圆滑的知府。崔显正，下官长安知府崔显正，恭迎巡抚大人，恭迎总督大人。下官有失远迎，请大人恕罪。县长，你这是……大人，下官无能，
未能护得治下百姓周全，愧对大人信任。快拿水来，再取几片参片给崔大人。本都一路行来，所见官员无一人如你这般憔悴至此。长安府能有今日局面，你居功至伟。总督大人谬赞，下官只是尽了本分。胥礼免了。带路，本官与总督大人要亲眼看看你呈报的那套救灾心法，是如何在这般大灾之下稳住民心的。是，官遵命。坏了，偏偏这个节骨眼上。要不是您带着官爷们没日没夜救我们，给粥喝，给地方住，还防着瘟疫了。我们这些人早烂在路边了。大人，你看看您自己，都累成什么样了？您是我们的救命恩人呐！乡亲们，快起来！本官受之有愧，这都是本官该做的。百姓的苦是真的，可这伞出现的时机，这冲破阻拦的力道，3分做事，7分做人。留着。这一切，从那身破官袍到这把伞，全是给巡抚和总督2位大人看的。杨总督，您看见了吗？这才使得柱国良臣崔显正当为我西北百官之楷模。有此良臣，朝廷之福，此等民心若不重赏，何以安民心？长安府救灾之功，本官与总督亲眼所见。这把伞你受之无愧，本官定当据实上奏，为你请功。谢大人，此乃下官本分。显正，知府大人，快送崔大人回府衙，传最好的大夫。师傅这一身肥肉，总扶着才显得虚弱，不会也是故意吃出来的吧？显正不必强撑，若实在不适，先去歇着，公务明日再议不迟。多谢大人体恤，下官还撑得住。灾情如火，些许疲累，不敢言苦。你那份救灾册，本官与总督都看了，防疫隔离、以工代应、分级诊疗，思虑周详。施行之中可有难处？粮价一事最为棘手，城中几家大粮行背景深厚，囤积居袭，哄抬物价，民怨沸腾。其中德丰号东家听闻与布政使司某位大人的七弟往来甚密，最是难缠。那位大人的七弟正是我经政暗查时的对头。所幸最终念及灾民凄苦，还是肯顾全大局的。非常之时，行非常之事，你能稳住局面，便是大功一件。崔知府，你于赈灾之事确实功不可没。本都一路行来，你之辛劳绝非虚言。总督大人谬赞，此乃下官分内之责。本都此行除巡视灾情，尚有一要事。实不相瞒，我主要目的是找寻定国公。难怪不止巡抚，连节制3边的总督都亲自来了。回大人，下官并未接到国公驾临的公文敌报啊。国公爷1月前轻车寡行，悄悄离边访友，只知要来长安府地界。地动之后，音讯割裂，京中与边关子皆疑。若他老人家再有闪失，军心士气恐生动摇。最后一位三公子，半年前木于达大人之手，如今只剩老爷独撑门庭。下官确未接到讯息，请总督大人放心，下官立刻加派人手暗中寻访。此事需暗中进行，不宜声张。我已派人去国公爷几处旧有处寻访，若有消息，便不必再劳烦崔大人了。下官遵命。这一切或是某人的预谋，为的是收回军权。
寻找定国公是天大的责任，可若真能找到，护得国公周全，这何尝不是天大的机遇？什么？找到了？在哪里？快带路！总督大人，可是国公爷找到了，安然无恙，就在城中，快随本督去拜见。前脚刚跟我说完人失踪了，后脚就找到了。快跟上，别掉了总督大人的影子！先生，那位国公爷，当真就在咱们长安府？听总督的意思，竟藏在某处民宅。这人怎么瞧着有点生疏？老将军，末将总算找到您了。您无恙否？可吓死末将了。您若有半点闪失，三军将士只怕军心都要动摇啊！下官参见国公爷。这就是能让总督失态跪拜的定国公。你家住哪儿？日后老夫定当登门拜谢。是他，埋我家麻石被二哥救过命的那个老猴，他竟是定国公。老夫此行本是私访，不想惊动地方，更不料遇上地动。长安府赈灾的事，老夫略有耳闻。崔知府，你做得不错。国公爷言重了，此乃下官本分，不敢当。完了，他认出我了。国公爷，就是戏文里那种戍守边疆，能上金銮殿见皇帝的国公爷。是爹，咱大雍朝的定国公，他念着二哥的救命之恩，要亲自登门拜谢，还想让二哥去他麾下从军。哎呦，我的老天爷！咱家那破院子，院墙都没垒全乎，猪圈味儿都飘进堂屋了，咋接待国公爷那种贵人？这不寒碜人吗？啊！柴火得挪，鸡圈得扫3遍。娘，国公爷不讲排场，那日山崩地裂，什么狼狈样没过，他看重的是情谊，太刻意反倒生分。三郎说的在理，贵人看重的是咱家实在，咱该咋过还咋过。明早让狗娃再去请回春堂的刘大夫，仔细给爹瞧。他说无碍，后日就动身。实在不行，爹的身体要紧，就按大哥说的来。这么快就走？富察作坊刚选好旨，还等你参谋呢。福星楼新出了道西域炙羊肉，我还没带你们尝。贤侄放心回去，这等大事最要紧，作坊的事儿包在我身上。马车干粮，我让伙计备最好的。李兄，跟着张伯父打理商队，可还顺手？太习惯了，比守着那受灾的当铺强100倍。明远兄，这次真多亏了你，举手之劳。我明日随家人回清水村，日后有难处直接寻张伯伯或文涛兄。陈氏，灾后当晚，我爹就逼我在院里苦读，也不怕房子塌了压扁我。我还以为你今日是来救我出苦海的。还有最后一处，也是最要紧的一处，柳教仪。您说什么？明远，你来的正好，即便你不来，这2日老夫也打算遣人去寻你。老师，可是有何要事？地龙翻身，波及甚广。长安书院那些老房子多是前朝所建，
损毁尤重，山长的居所塌了半边，几位老夫子受了惊吓，一病不起。书院今年怕是无法开课招收新生了。小时候还唱着炸学校，如今真没了，荒谬的想哭。莫灰心，塞翁失马焉知非福。长安书院虽好，放眼天下并非顶尖。以你之才，困在此地反倒可惜。持此信去湘江府的岳麓书院，景儿的父亲贴为那里经义科的副山长，老夫会告知于他，替你安置一切。岳麓学风鼎盛，远胜长安。你去了那里，方是海阔天空，真正能施展抱负。教育厚恩，学生惶恐。傻孩子，你能成才，就是对老夫最好的报答。去了岳麓，切莫堕了为师与你师傅的名头。岳麓是天下英才汇聚之地，比长安强多了。刘老头这步棋走得对。对了，为师的大弟子如今刚上任湘江府6品通判，你到了那边有难处，尽可去寻他。众生，此地并无外人，为师有几句题子话。你家人这回机缘巧合入了定国公的眼，福祸难料啊！老国公戎马一生，威震边陲，可几位公子先后战死沙场，如今只剩一个年幼的孙女养在京城老夫人身边。是此？说是天家意味，你细品，心里明白就好。如今朝中军中，不知多少双眼睛盯着国公府，这潭水太深，我等蝼蚁卷进去，身不由己。谨言慎行，万事多思量，莫要轻易表态。潘高之能省数十年奔波，但一步踏错，万劫不复。学生谨记师父教诲，绝不敢忘。也不必过于忧惧，世事无常，或许这也是你的造化。岳麓书院，一潭深不见底的水，可我偏要去趟一趟。大夫说了，爹的腿小心着走，就无大碍。过几日我要去湘江府的岳麓书院读书。岳麓书院，那得多远啊！人生地不熟的，你病了可咋办？想吃口家里的饭都难。三哥，非得去那么远吗？咱附近州府就没个好书院了。三叔，我陪你去，我现在力气大，能帮你背书香，还能打跑坏人。雄鹰的翅膀硬了，注定要飞。三郎是去读书，去奔前程，又不是上刑场。岳麓书院是好地方，别人想去还去不了。刘老先生、崔大人费心安排，那是看得起他，咱不能拖后腿。爹没本事，给不了有你啥助力，但爹知道你是干大事的人。家里别操心，你爹我还没老呢，放心去，好好读，给咱老王家长脸。爹。这一去，不知何时才能再回来。大雍朝定国公程振江正悄然随行。总算到了，瞧这样子，镇上伤得不重。大哥，停一下车，我去看看赵夫子。谁呀？夫子，是我，明远。明远，真是你，你没事？学生回来晚了，您没事吧？蒙学都好吧？好孩子，你没事就好。你二哥虽来过一趟，可我这心一直悬着。府城那边听说厉害的多，你爹娘呢？都平安否？平安，都平安。就是我爹跳车伤了腿，大夫说养养就好，没大事，我们都好好的。老天保佑，祖宗保佑，平安是福啊！夫子，一点府城的点心，还有块墨，给您压惊，您别嫌弃。你这孩子总是这么
见了你二哥二嫂，替我带个好，快回去，家里肯定也惦记着。父子保重身体，过2日学生再来看您。孩他娘，你瞅见没？村里人咋都怪怪的，看见咱们跟见了鬼似的。瞎琢磨啥？咱家三郎如今是秀才公了，那是敬畏，不好意思跟咱们这高门大户随便搭胯了呗。敬畏，真的只是敬畏吗？爹，您的腿还严重不？爹，我想死你了。小猪娃，我是三叔，回来晚了，给你补上满月礼。三郎，这太贵重了。二叔，他就是定国公，比知府大人还大好多好多。二牛小友，在。国公爷，您吩咐。那日山崩地裂，若非你于乱石下救我一命，老夫这把骨头早交代了。此乃救命大恩，铭记于心。没，应该的，换谁都那么干。今日前来，一为拜谢，二来惜才。你临危不乱，身手了得，又有侠义心肠，这般良才埋没乡野，可惜。老夫军中正缺你这般悍勇忠直之士。二牛，可愿随我从军，驰骋沙场，建功立业？从军，当将军，梦里都想着的美事，不愿意。我不喜欢当兵，我就喜欢种地，喜欢杀猪。国公爷，我就是个种地杀猪的，不是那块料，您还是另寻高明吧。国公爷，您别听他胡说八道。彩凤，他从小的梦想就是从军，就是想当大将军。屋里藏的木刀木枪都是他自个儿偷偷削的，晚上说梦话都在喊冲啊杀呀。他这是放心不下家里，怕他走了，家里没个顶事儿的。二牛，你小时候撅着屁股在院里比划把式，你娘给你缝过多少回扯破的裤裆？你摔坏的那些木刀木剑，哪次不是你爹我半夜悄悄给你削新的换上？你个憨货，一次都没看出来。傻小子，爹娘都知道，知道你稀罕那个。以前咱家没条件，不敢想，现在不一样了。二哥，我去岳麓书院要住院苦读，大哥送我到地方就回。你的报复是你的，咱们兄弟俩不该谁为谁牺牲。二牛，你放心去，家里有我，天塌下来，哥先顶着。我嘴笨，出去也闯不明白。你练了那么多年武，就该出去好好闯一番。国公爷，我愿意跟您去从军，我不怕死，不给您丢人，不给我老王家丢人。好，好汉子，老夫果然没看错人。起来。王老弟，你这酒有劲道，够味儿。
像咱边军喝的烧八子。傻蛋，爹的小傻蛋，你去那边，身上还疼不疼？三叔，你看，国公爷爷的眼睛尿尿嘞。爷爷是想家人了。国公爷有令，明日卯时出客，准时出发，奔赴西北边关。烙饼多烙，白面掺芝麻的，肉干、咸菜疙瘩、新棉袄，边关冬天能冻掉耳。娘，别弄那些了。出门在外，吃的穿的不备齐正，穷家富路，这话你忘了？娘，您看国公爷去带兵打仗，行李精简得很。我是去当兵吃苦的，带太多让人笑话。您就给我准备点念想的东西，我想家的时候能摸得着、看得见就成。好，娘不给你添乱。娘纳的鞋垫子36双，厚实着呢。当兵得好些年才回来，你穿破一双换一双，省着点穿。等穿到最后一双没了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记得回家，回家找娘拿，娘再给你捏，不许忘了。100两银票贴身藏好，当初三郎去府试，爹也给了100两，你别怪爹偏心。这20两零花，手里有钱，心里不慌。咱家现在也不像以前那么紧巴了。烙的饼耐放，饿了啃一口，就当还在家里。二哥，我特意多放了香袋子，你最爱吃，啥时候想吃都有。拿着，我备用的还好着呢。这刀利得很，你带着防身，在外头机灵点，别傻乎乎的。这2本是我回来前从柳教义和师傅那里求来的，军中急救粗药、战场上包扎止血、处理伤口的土法子都配了图。边关风物纪略、边关风物志略、西北的地理气候、部落习俗，还有常见毒虫猛兽的辨识和应对之法，不懂的就找人问，一定要多学。只盼这些东西关键时候能帮二哥挡掉一丝危险。万事，二哥一定要保命为先。明日卯时，西北边关。二叔，府城酥香记的芝麻糖，我一直没舍得吃，都给你。二叔，给漂亮石头，核桃好吃。早就编好了，本想等你下回生辰再给。里头编了我的头发，还有猪娃的一缕胎发。王二牛，你给我记好了，必须全虚全语回来。你要敢不回来，我就带着猪娃改嫁，让他管别人叫爹。胡说！谁准你改嫁？猪儿只能叫我爹。我一定囫囵个回来，我还要正军功，当大将军，风风光光把你和猪娃接出去，让全家过好日子。你给我等着！国公爷，晚辈有个不情之请，我那小侄儿至今还没个大名，能否请您赐个名？就叫王定安，定国安邦，护佑黎民。日后若能像他爹一样踏上沙场，便要有一颗忠勇赤诚的心。当然，最要紧的是盼他这一生平平安安。多谢国公爷赐名。二牛，车没了就回来拿！臭小子，机灵点儿，活着回来！我老程定护好这憨小子，让他全虚全伪的回来。
哎呦，妹子们聊啥呢？我跟你们说说府城那边的新鲜事儿。吃了没？天挺好啊，我锅上还炖着东西呢。彩凤，你发觉没？大村长带咱村男人从后山回来，全村看咱家跟看瘟神似的。我也觉着邪门，可我带着孩子，不好乱打听。我倒要听听你们背后到底嚼啥舌根。哎，那事儿真就瞒着王屠夫家，能瞒得住吗？咋开口啊？难道跑去说金宝大哥对不住？村长带人把你家祖坟给点了，这话谁说得出口？祖坟点了？你是没亲眼瞧见，那天那烟才叫吓人，咕咚咕咚从坟包里往外冒，粗的跟老树桩子似的，青黑青黑，直冲上天，像条黑龙。后来噼里啪啦，可不就真着起来了？我的老天爷，这王家祖坟得多大火气？寻常冒青烟就是大吉，这都着火了。我看呐，他家三林中个秀才算啥？这架势，怕不是要出宰相？保不齐是底下老祖宗关系走到阎王爷跟前，把地府都给烧热乎喽。嘘，小声点，让人听见。爹娘，大牛，出大事儿了！村长大人把咱家祖坟给点了。坏菜了！我就知道，这是祖宗显灵发大火了，生气了呀！爹，肯定是我上回瞎骂阎王爷，祖宗知道了。还有咱后来想着不烧纸了，祖宗这是发大火催咱呢。对，还有那西域侍女，我一嘀咕说不烧了，祖宗底下正走关系要打点，咱这断了供，可不就急眼了吗？这可咋整？他爹，你的腿，啥烧纸，啥西域侍女，腿啥腿？祖宗都快气炸了，还管腿？老张，最好的金元宝、银元宝都给我搬出来，还有那西域侍女的纸人，要描绘最好、衣裳最鲜亮的，给我来一打，12个。金宝老哥，你这买这么多纸侍女，遇上啥大事了？别问，急用，都给我包起来。爹，再来一大把粗香，要耐烧的。爹，都怪我嘴贱，不该骂阎王爷。少说了，赶紧的。爹，你看，真着了，祖宗真生气了。快摆上！老祖宗，不孝子孙给您磕头了，我不该嘴贱骂阎王爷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千万别跟我一般见识。爹娘，以后金元宝、西域侍女年年管够，你们可劲儿花，千万别再上火了。爹，祖宗不肯原谅咱，还在打咱呢，拿火抽咱呢。收着，咱得收着，让祖宗出气，出完气就好了。成了，祖宗这火气该发泄的差不多了。爹爷，你们脸咋了？还有手红一道黑一道的，像钻了灶堂似的。小孩子问那么多干啥？我跟你爷今天去后山犁地了，日头毒，晒的。犁地？今天不是阴天吗？我跟小姑带猪妞出去玩，一点都不热啊。就你话多，吃饭还堵不住你的嘴。哎呦，
老大媳妇儿，今天听到的那事儿，烂肚子里，谁也不准再提，听见没？知道了，爹。听说了没？王家那2座坟到底是咋着的回事？祖宗，这回该消气儿了吧？这被子新的，一次没盖过。湘江府湿冰冷骨头都带上。读书人体面要紧，这咸菜你最爱就粥吃，这炒面开水一冲就能吃，想家了就吃点。老大媳妇儿，再搬2口箱子来，我要再装1罐猪油。娘，真不用带这么多。岳麓书院是苦读的地方，规矩森严，哪有地儿放这些？这一路千里迢迢，还要换水路，带多了也颠。奶，三叔说的对，多带点顶饿的就行。那些零碎路上磕了多可惜。吃你的饼！大人说话，小孩别插嘴。王老爷子，府城张老爷托我送来的，指明给您，路子都替3少爷安排妥了。500两。首批府茶已授予府城清运茶楼价格公道，此500两乃第一笔分红，先行奉上。明远行花费必多，万勿推辞。这箱茶是自家作坊头一批精品，送礼拓人脉正合适。张伯父真是雪中送炭。这次去途远，几年见不得回来。老三，你都带上傍身，花钱别省，要顾惜身体。想吃啥买啥。爹，家里留大头，万一有个意外也能用。我拿100两足够，书院包食宿，只交束须。您还要给虎妞攒嫁妆，给狗娃攒聘礼呢。穷家富路，你身上没钱，我这心里发慌。这500两都带上。大牛，大牛，睡没？拿着，到了地方，把这剩下的300两都给你三弟，别声张。爹，不是说，你三弟那性子你还不知道，报喜不报忧，啥事儿都自己扛。200两够干啥？这一去好几年，你临走再告诉他，免得他不要不怕。让他该花就花，咱家现在有进项了，我知道咋办。爹，你放心。到了那边赶紧捎信回来，缺啥少啥一定言语。狗娃，听你三叔的话，别淘气。老大，路上，护好你弟弟和狗娃。三郎，安心读书，千里之遥，可不敢再像上回那样有个3长2短。新的征程要开始了。